你奶奶的，真他妈窝囊啊！林业一脸懵逼，站在33层楼天台边上，一股不属于他的记忆疯狂冲击他的大脑。几秒钟之后，一切恢复了正常。有了这股记忆之后，林业明白为什么自己会站在这里了。为了一个女人走到这一步，那个女人还卷款跑路了，这不是窝囊是什么呢？此时楼下站了很多人，外围都是看热闹的居民，那层都是债主。别跳，有话好好说。你说什么？风太大，听不清。他说你跳下去好好跟他说。我靠了，这个世界的人都这么没人性的吗？不是，我没这么说。别跳。看到没有？他怕你听不到，跳起来说让你快跳。你妈的，你当老子不敢吗？他说去你妈的，你当老子不敢吗？我说大爷，你耳朵不好使就别传话了，容易造成误解。有吗？我听得很清楚，传达的也很准确呀。你别那么怕，赶紧下来，这事没那么严重。哎，小伙子，这回我听准了，下面的人说了，你别怕，赶紧跳下来，这事没那么严重。哎，不是，我没那么说。老头子，你别乱说话。来人，快来人，上去把那老头嘴巴捂上，快点。警察同志赶紧冲上去找大爷去，他再让他这么多嘴下去，可能真会出事。其实原主本来跟七海集团没任何关系，他未婚妻张馨月喝醉酒驾，发疯砸了一辆劳斯莱斯，车主是七海集团董事长王七海。原主和未婚妻没钱赔偿，王七海就提出让原主做七海集团法人，不但不用赔偿，还可以给他100万。吃了没文化的亏，原主傻乎乎的答应了。3万1啊，给祖宗上坟都没烧过这么多钱，这鸡毛公司做什么了能欠这么多钱？后来的事情用脚趾头都能猜到。王七海全家携款出逃，3万亿债务暴雷，债主们争先恐后上门讨债。马德怎么想的呀？为什么要死啊？欠别人3万，我得求债主多宽限一些时间；欠别人3万亿，债主得每天烧香拜佛，祈祷我别死啊！该紧张害怕的是债主，我为什么要死？就在这时，林业脑海里传来一阵机械式的声音：检测到宿主心态够好，凭本事欠的债为什么要还？系统寻求绑定。系统来了，挂来了，绑定，凭本事欠的债为什么要还？听听这名字多硬核，有这么硬核的系统，老子不起飞谁起飞？收到宿主指令，系统开始绑定。系统虽然绑定，但是还需要宿主完成一个任务才能激活，请宿主完成激活任务，获得王七海和童家梅夫妇持有的七海集团67%股权。完成任务，系统将奖励宿主逢买必涨技能。你们都上来跟我谈。通过热心业主的中专传话，下面的债主们赶紧都来到了天台。我就是吃了没有文化的亏，被王七海那个老王八给坑了。七海集团欠的3万亿跟我没关系，我一个中考就被分流出去的学渣也没能力还债，你们就行好，别逼我了，行吗？还不了没关系，但是你得好好活着，你至少再好好活3年，行吗？债务能不能追回来都无所谓，他们只求别暴雷就行。他还有3年任职期满就调走，但是其他4人债主可就不同意了。对，还不了没关系，我们也没指望你能还，就是需要你这么一个人存在，懂吗？算了，我还是死吧，我一个无权无势的屌丝怎么可能赚到那么多钱还债？闻言，债主们又慌了。哎呀，别，有话好好说啊，你有什么条件都可以谈，只要别死就行，什么都好商量。我才23岁，我他妈也不想死啊，可是我就是一个没有实权的傀儡法人，怎么可能还得了3万亿的债务啊？换成是你们愿意顶着这些债务压力活一辈子吗？懂，我们都懂，但是没办法呀，现在必须有个人背锅。那你是法人，你不背锅谁背锅？我不想背，这不是你想不想的问题，是你必须得背，你背下来，大家都好过。你要是死了，所有人都不好过，那你说说你有什么条件？我们可以商量吗？我肯定不愿意背着这些债务活一辈子，如果非要我背锅，那我也要尝试一下能不能偿还这些债务。王七海两口子持有的67%股权全部给我，我试试能不能挽救七海集团。如果能挽救，皆大欢喜；如果挽救不了，就当我给你们争取几年时间了。到时候我该死还是死，你们也别拦着了，这是必要条件，没有任何商量余地。你们看好他，一天24小时不间断有人陪同，上厕所、洗澡也要跟着，他的死活关系着很多人的职业生涯呢。大家什么意见？让他试试也行啊，总比他死了又没人愿意接板强吧。可是其他股东不可能同意呀，而且平白给他这么多股权，那不是太便宜他了吗？七海集团已经退市，现在又负债3万亿，总资产满打满算只有1.5万亿。如果给你七海集团67%的股权，甚至100%股权，就要承担这3万亿的债务，你会要吗？其他股东不同意也得同意，不然就让他们承担还债的责任。实在不行，可以跟他签订一个对赌协议，他要完成指定的业绩才能保住股权，如果完成不了业绩要求，股权自动剥夺回来。这个办法好，股东和债主们稳赚不赔。走，我们一起去市政府，只有市政府出面才能办成这事。王七海全家出逃之后，他们持有的七海集团67%股权就被江城市政府接管了。市政府方面努力了半年时间，也没找到接盘方。不管是个人、公司还是大资本，
没人愿意为了满打满算才1.5万亿的资产去承担3万亿的债务。债主们希望市政府把王启海一家持有的那67%股权交给林业。一开始市政府并不同意，不过经过债主们半个月的不信，终于说服了市政府把这67%股权送给林业，并签了对赌协议。5年内解决七海金融理财亏空的问题，8年内解决七海集团所有烂尾楼问题，15年之内让七海集团全面恢复正常经营，并且负债率要降到50%以下。到那时候，67%股权才算是完全属于林业。林业没有丝毫犹豫，立刻签下了股权转让协议，业绩对赌协议正式生效。林业在天台带到看守所签订股权协议后，恭喜宿主完成激活任务，系统正式激活。恭喜宿主获得系统奖励，逢买必涨技能立刻生效。有了该技能，宿主买入股票一定会因为莫名其妙的原因上涨。技能有了，可是没钱也不行。现在的任务就是要搞到启动资金。林业，哦，不对，现在应该叫林董才对。以后我会协助并且监督你的管理行为，希望我们能合作愉快。一定会很愉快。你们尽快把股权转让到我名下，另外让银行再借给我10个亿。什么玩意？还借给你10亿？你觉得可能吗？俗话说，巧妇难为无米之炊。我个人是个穷逼，七海集团所有资产都被冻结，流动资金被转移或者银行划扣，账上1毛钱都没有。我怎么带领七海集团走出困境？靠烧香拜佛，还是靠睡觉做梦啊？王文康觉得林业说的也对，但是七海集团现在这种情况，银行也不可能同意再借10亿啊。见王文康不说话，林业笑了笑。对你们来说，只是再拿出10亿而已。如果成功了，就能解决3万亿的债务问题；如果失败了，也不在乎再多这10亿坏账，不是吗？好好考虑一下。我这些天在看守所没睡好，现在要回去睡觉了。王文康拿不定主意，只能又去请示领导。林业回到租房，门口贴了好几张纸，有房租催缴通知，有水电煤气催缴通知，还有物业催缴通知。半年的欠费了，一下子要1万多块钱，林业还真拿不出来。系统发布启动任务，请宿主向各大银行再借不低于1亿启动资金，完成任务。奖励七海集团各大股东和高管违法犯罪详细资料。啊，还要跟银行借钱？那不跟杀了他们亲爹一样吗？不过这个奖励是真的有用，因为那些股东和高管肯定不服管理，有他们的把柄握在手里，也就可以掌控他们了。林业进屋躺床上，打开债主群，发了一条全体消息：感谢各位老铁给我争取来的股权，不过我还缺少10亿启动资金，各位行长行行好，再帮我一把，每家贷款2个亿给我，我也好有启动资金赚钱还债给大家。这条消息发出来，瞬间引爆了债主群。老弟，你怎么敢开口啊？一开口就是每家2个亿，你觉得可能吗？你把我们当什么了？冤大头都不能这么冤啊！再借给你2亿，我这行长还要不要做了？我今天敢批这个款子，晚上纪检委就得过来把我带走。你这哪是借钱呢？你这分明是要把我们送进去啊！老弟，我们为了让你得到这67%股权，可算是费尽了心思，动用了所有能用的资源，你不能一到手就来坑我们。各位行长这么说话就不对了，我是拿着你们的钱赚钱还给你们，我又捞不到1分钱，那我能怎么办？账上1毛钱都没有，我他喵的怎么复工复产？其他债主说说看，我的要求过分吗？我觉得林业说的没毛病，你们银行把七海集团仅剩的1点资金都给划扣了，他现在1点钱都没有，神仙来了也玩不转。高董说的没毛病，巧妇难为无米之炊，不给他启动资金，他拿什么经营啊？自从七海集团出事，也就你们几家银行多少搞了1点钱回去，必须你们吐出来1点给他做启动资金。道理我就不多说了，大家都懂。我就说一句话，如果你们不借这个钱，我立刻更换合作银行。张行长，我们集团每年在你们建行的流水至少有500亿，你也不想这500亿流水没了吧？那我们也取消跟商行的合作关系，每年几10亿的流水给别的银行去。自有大儒为我辩经，一觉醒来就有结果了。林业正睡得香，王文康的电话吵醒了他。喂，林董，我现在带几家银行的行长去见你，贷款的事情我们见面聊。林业笑了，这一觉还没睡醒就来好消息了。行啊，你们过来吧。哦，对了，我还有一个要求，我没钱房租水电费，等会你过来的时候帮我缴清这些费用。另外，王启海被查封的别墅啥的给我一套住吧，不能光让我背上他的债务，一点他的生活都不给我享受吧。你是真困难啊！行，现在你说什么都行，咱们以结果论英雄。别墅我给你安排，等会我们就过去找你。林业刚挂了电话，敲门声就传来了。林业穿好衣服去开门，原来是房东大姐。小伙，半年了，房租啥的是不是该交了？今天你要么结清所有费用，要么就卷铺盖走人。大姐，你等一会儿再来，市长会过来帮我交钱。你是不是觉得我看着像傻瓜？你怎么不说市长送你一套别墅，再给你配辆车呢？吹牛逼都不打草稿是吧？对呀，我应该再要一辆车才对。哟，说你胖，你还传起来了。那要不要再给你配几个美女伺候你起居饮食啊？对呀，这才是我该享受的生活啊！哎呀，还是气质没跟上啊！穷人想象不到富人的生活。大姐，谢谢你的提醒。来，进来坐会，等会市长过来，一定结清所有费用。我没心情陪你演戏，你现在给我一句痛快话，是交钱继续住，还是立刻走人？大姐，我押了半年房租在你手里呢，我这半年也没白住你房子啊，我在你这里租了5年了，不至于这么点时间都不能等吧？王市长真的很快就到，一定给你结清费用。你搞清楚状况，押金是押金，租金是租金，不能混为一谈。算了，我也不跟你啰嗦了，我现在就检查房子，今天你就是交租金，我也不让你继续租了。啥意思啊？
我不占你便宜，我用你的电，我用灯照就行。房东大姐气势汹汹地走进屋，提着探照灯开始寻找房子里破损的地方。墙壁上有脚印，被磕破出小坑；家具有磨损，家电脏了也要计算清洗费。被他这么一番操作下来，杨晨压的半年房租竟然不够赔。我操，大姐，你这样搞就过分了呀！我不认可你这种行为。你认不认可都无所谓，押金在我手里，我说了算，懂吗？我靠了，还想来横的？谁租房子能保证一点磨损都没有？你自己住的房子能保持如初吗？再说了，房租里面已经包含了合理的磨损费，你对外租房子就默认接受合理的磨损折旧。你现在给我来这一套，我可不惯着你。这里的规矩就是这样，你要是不服，可以报警，也可以法院起诉，我一定奉赔到底。你的押金不够赔偿，你买的空调、冰箱、电视机等不能带走，要抵押补偿。黑心房东来收租，林业在等市长来付款，没想到房东直接提灯定锁，想要扣我押金。不想租就滚，押金别想退。赶紧滚蛋吧！就没见过你这么黑心的房东。你骂谁滚蛋呢？你骂谁黑心呢？你给我说清楚，不然今天没完。房东儿子16岁，正是做事不计后果的年纪。他提着一把刀冲进房子，给我妈道歉！我叫你给我妈道歉，快点！听到动静，其他租客都来看热闹，还打圆场，劝说双方各退一步。不行，赔偿要给，还得给我妈道歉，不然她就别想离开。马德，老子可是从33层天台上走下来的人，会怕你这个？林业转身走进厨房，也拿了一把菜刀出来，吓得房东赶紧拉着儿子往后退。怎么？就你他妈的会拿刀，老子就不会吗？来，其他人都出去，我俩关上门单挑，活着的那个才有资格走出去。你要是不敢，你就不是你爹亲生的。我们是文明守法的人，不跟你这种穷光蛋拼命。送包！就在这时，大门口传来的鸣笛声打破了紧张的气氛。房东大姐走到栏杆边看下去，顿时被大门口的场景给吓懵了。门口来了一排车队，这阵仗一看就是政府或者事业单位的领导出行。不会真是市长来了吧？红旗车上下来了一群人，其中红旗 H9下来的副市长王文康经常上电视新闻，房东大姐一眼就认出了他。哎呀，坏了坏了，市长真来了！大军赶紧把刀放下，王市长来了，赶紧下去迎接。房东一家瞬间乱作一团，房东儿子赶紧把刀丢掉，一家人急匆匆跑下去迎接王文康一行人。哎呀，王市长，什么风把您给吹来了呀？你就是房东是吧？是的，是的，我是这里的房东，我叫周春霞，欢迎王市长来做客。里面请，里面请。我是来给你的租客林业结清费用的，小刘，你去跟周女士结算。王市长，不用结算了。他们一家上来拿着刀，逼着我接受房屋磨损费，不光扣光了我半年押金，还要用我买的冰箱、空调等做补偿。王市长，我想问问，咱们这里规定租房子必须保证房子原样，否则就要交磨损费，是这样吗？王文康脸色大变，没有这样的规定啊！租房子当然会有合理的磨损，房东对外出租的时候就默认接受啊。怎么，周女士，你们还收租客的磨损费，一下子要扣掉半年押金？这里都这么操作，又不是我一个人这么做。王市长要是觉得不合理，你就让大家都别收，不能只让我一个人别收，对不对？你是说这里的房东都这么干？此时周春霞还不知道副市长什么意思，依旧微笑说道：是啊，大家默认的规矩，可不是我故意坑他。这时看热闹的房东们慌了。哎，周春霞，你别胡说八道啊！就是呀，你说话过脑子啊！你自己这么干，别拉别人下水啊！周春霞这才意识到自己这么说等于向市长举报全村的房东违规收取磨损费，这要是把全村的房东都得罪了，以后他们家在村里可就没法混了。王文康走出去向租客们询问了一番，租客们都表示确实被房东这么坑过，只是合理的磨损都要赔偿，而且大多数情况下押金根本不够赔偿，临走还得大出血一次。小刘啊，给房管局那边打个电话，叫周达康立刻过来一趟。秘书点点头，立刻给房管局那边打了一个电话。周春霞彻底慌了，这下可能惹大麻烦了。王市长，我错了，我现在就把押金退给他，也不收这6个月房租、水电费啥的了，他现在立刻就能搬走，行吗？现在不是你说不收就算了，你们违规收取磨损费，我们要依法处理。我看你们这些房子都是后期违规加盖的吧？小刘啊，再给住建部和消防局打电话，让他们负责人都过来一趟。周春霞顿时双脚一软，就坐到了地上，这下接他下来了。违规收取磨损费都是小事，违规加盖可就是大问题。村里几乎每家每户都违规加盖了2到3层，这下全村人不都得对周春霞一家恨之入骨？你刚才不是拿刀要砍我吗？来，我现在再给你一次机会，我俩单挑，赢的那个活下去。周春霞儿子低着头不敢看林业，刚才他有多嚣张，现在就有多怂包。王文康赶紧给秘书递了一个眼神，秘书心领神会，上前把林业手里的刀拿过来，揣进怀里藏了起来。给我倒查5年，对所有违规收取磨损费的房东依法惩治。明白，马上办。另外2个部门负责人见状，赶紧主动打电话叫人来做事。违规加盖、消防问题，绝对都是一查一个准。这里的租客都是打工人，他们已经很难了，我们不能让他们赚点辛苦钱，还要被无良房东给坑了。身为人民公仆，我们必须为民做主。你们处理吧，我等着看你们的处理结果。3部门负责人立刻点头，向王文康保证认真处理，绝不姑息。这里太乱了，不能谈事情。走吧，我带你去江城湾1号别墅谈，费用问题让小刘处理，你不用操心了。林业笑着点点头，跟着王文康走了。周春霞突然抱住了林业的腿。林业，我错了，真的知道错了，我把你这5年来的房租都退给你，你帮我跟王市长求情，请他一定要高抬贵手，不能这么处理，不然我们全家都没法在村里生活了。房东大姐，你刚才不是说
说不管报警还是去法院，你都不怕吗？拿出刚才的气质来，我看好你能对付这些部门。周春霞连滚带爬，还想去抱住林烨的大腿，却被3部门领导的随从们给拦住了。那些看热闹的租客们拍手叫好，欢送林烨。兄弟，牛逼，干得漂亮，兄弟！市政府方面理解你的困境，没有启动资金确实做不了事，但是想要10个亿贷款也不可能，没人敢批这么多给你。经过我们和各大行长商量一致，决定5家银行各批2000万贷款，总计1亿贷款给你用，这是我们最大限度帮你了，你同不同意都只有这些。还好林烨对讨价还价比较有经验，直接开口要10亿，他要是直接要1亿，这帮人搞不好只给他1000万。1亿就1亿吧，压线完成系统任务，其实给我多少我都能接受，只是我本钱多，赚的就多，本钱少，我赚的就少。1亿可以了，至少得让我们先看看你的能力，其他的以后再谈。行，1亿就1亿吧。不过各家银行也有条件，不能随便就给你1亿去挥霍，所以呢，每家银行会派一个投资顾问跟着你，协助你进行投资活动，这个没问题吧？说白了，就是要派人监视林烨，不能让他乱花钱，尤其是不能让他把钱花到个人消费上，必须真的拿去投资赚钱才行。我理解你们的意思，我可以接受投资顾问，但是我只参考他们的意见，最终决定权在我手中，我可不能接受别人给我做主，后果却要我承担。王文康跟各大银行行长商量了一下，最后都同意了林烨的要求。林烨拿起笔签了贷款协议，行长们打电话回去，命令放贷经理立刻放款进入四海金融理财公司的指定账户里。一排红旗轿车开出村子，直奔江城湾1号别墅区。江城湾1号是江城最高端的小区，里面全是独栋别墅。江城房价均价1万出头，但是这里的别墅最便宜也要1.5亿，位置好的别墅要3亿以上。谢谢各位的支持，王市长，我现在是不是可以使用这套别墅里的所有东西？没错，这套别墅里的所有东西你都有使用权。OK， 明白了。那王市长帮我通知一下，明天下午3点我要召开股东和高管会议，四海集团全体股东和部门经理级别以上的人员必须全部参加。行，我帮你通知下去，没事的话我们就走了。林烨点点头，送王文康等人离开。送走王文康等人之后，林烨就赶紧围绕别墅溜达溜达。半年没人打扫了，别墅里到处都是灰尘、落叶。林烨立刻请专业团队来打扫清理一下。恭喜宿主完成任务，得到了1亿贷款，系统奖励宿主四海集团主要股东和经理级以上高管的违法犯罪资料。林烨口袋里动了一下，他伸手进去掏出来一个 U 盘。林烨赶紧回别墅打开电脑，将 U 盘插进去打开看看。好家伙，里面有几10个 G 的资料。他点开看了看，每个股东和高管的违法犯罪资料都有文档、照片以及视频等。比如董秘王松，他就多次收受机构贿赂，协助机构内幕交易，操作四海集团的股价。再比如集团总裁夏玉良，他不光贪污受贿，还包养小三，甚至还跟下属的老婆有奸情。开房的照片和视频都有。姿势难度太低，而且时间太短，实在不行吃点药呀。各位债主大大，微我50，没钱吃饭了，总不能让我饿着肚子赚钱还你们吧？哇，你怎么这么艰苦呀？刚才在你那里的时候你不说。杨董，你直接去滨江大饭店吃吧，随便点餐，吃完了就跟收银台报你的名字，算我请你吃了。等你赚了钱，记得优先给我结算啊。黄总，够意思，有钱了肯定优先给你结算。饿了，各位债主大大，我先下了，去吃饭了。林烨收起手机，又忍不住吐槽起原主来。明明可以利用3万亿债务过上皇帝般的生活，他却傻乎乎的寻死，真是脑袋有坑。先生请慢用。味道不咋的，还不如叫一份毛血旺来的有味呢。就在这时，逃跑了3个多月的女友张馨月挽着一个一身名牌的胖子走了过来。这不巧了吗？林烨上前一把揪住张馨月，甩手就给了他一巴掌。你他妈的终于现身了，我还以为你人间蒸发了呢。老子为了你背上这么大一口锅，你却偷钱跑路，你他妈良心被狗吃了吗？你怎么在这里？来这里当然是为了吃饭啊，只是没想到会遇到你。那100万呢？立刻给我交出来！那是你给我的分手补偿，凭什么交出去？林烨搜索了原主的记忆，确定没有分手补偿这回事，就是张馨月卷款跑路，没打招呼的那种。少他妈废话！你惹出来大祸，老子对你不离不弃，还因此被人算计。你可好？你偷钱就跑路了，你说你还是人吗？张馨月的新男友叫王琦，他是江城建工集团的项目经理，现在负责隔壁合成市的一个项目。张馨月卷款逃去了合成市，在一个聚会上认识了王琦，俩人是王八看绿豆看对眼了，然后就同居了。张馨月卷款逃去了合成市，在一个聚会上认识了王琦，俩人是王八看绿豆看对眼了，然后就同居了。王琦回来述职，张馨月就跟着一起回来了。没想到在这里碰到了林烨，王琦看到女友被欺负了，上前就推了林烨一下，还抬脚想踹林烨，不过被林烨躲掉了。林烨本来只想教训张馨月一下，替原主出气，也想追回那100万，他没想对王琦怎么样。但是现在王琦动手了，林烨可就不惯着了。林烨拿起摊盘就砸了过去，趁着王琦用胳膊捂住脑袋的机会，林烨冲上去就踹了王琦一脚。王琦太笨重了，拉着张馨月一起摔倒在地。服务员们赶紧过来拉架，还把经理张亮给叫了过来。王经理，怎么了？这事有话好好说。这个瘪三打我女友又打我，咱们好好说话。马德，王经理，叫你们的服务员揍他一顿，一切后果我来承担。王经理别冲动，帅哥，欢迎来滨江饭店用餐，但是你不能在这里打架斗殴，
说，这是不允许的。希望你能给王经理道个歉，我们尽量调解你们双方和解，就不用闹到派出所了，行吗？不行，帅哥，王经理是江城建工集团的项目经理，你没必要给自己招惹麻烦。卧槽，我当是什么了不起的人物呢？合着就是城建的一个项目经理啊！老王，听我一声劝，你现在立刻站到一旁去，别妨碍我向张馨月追债，对你绝对有利。王琦自然不肯站到一旁去，他握紧拳头就想冲上去打林业，但是被饭店经理张亮给拦住了。王经理，别冲动，别冲动，有话好好说。帅哥，要不你先走吧，要不然你俩肯定得打起来。快点让这位帅哥买单，送他离开。我好不容易抓到张馨月，怎么可能这么就走了呢？要不你报警吧，这是得警方介入处理才行。偷我100万，保底10年刑期。这时，服务员送来账单。帅哥，您看看账单。不用看，我不用付钱。操，你比别人多个什么？你凭什么不用付钱？我叫林业，你问问张经理，我吃饭需要给钱吗？哎呀，您就是林总啊，我以为您还没来呢。黄总交代过了，您随便吃，不用给钱。不是，张经理，凭什么他不用给钱啊？我们黄总打电话特意交代，有一个叫林业的老总过来吃饭，他吃什么都免费。这么说来，林总就是我们黄总的朋友。王经理，要不你就给林总道个歉，站到一旁别多管闲事了吧？你女朋友偷林总100万呢，这可是数额巨大的情况，刑期很重，你别掺和了。张亮这墙头草属性拉满了，他刚才让林业给王琦道歉，现在知道林业是黄安城的朋友，张嘴就让王琦给林业道歉。张亮，你要不要这么墙头草啊？王经理，我这也是为你好呀，能跟我们黄总做朋友的人绝对不简单，你何苦惹麻烦呢？况且林总占着理儿呢。照你这么说，我还是城建集团董事长的表弟呢，我怕他。好，叫林业是吧？我倒要打听打听你有多大能耐。王琦很不服气的说道，随后就给城建集团董事长高寒打去了电话。喂哥，我被人欺负了。谁呀？他妈的，我的弟弟也敢欺负你？没有报我的名字吗？他是滨江饭店老板黄安城的朋友，我报了你的名字，但是他不在乎，他说我只是一个小小的经理。老哥，你一定要为我做主呀！黄安城的朋友怎么了？我高寒的弟弟还比不上他朋友吗？他叫什么名字？我查查江城有没有这号人物。他叫林业。谁？林业？对呀，老哥，咱们江城什么时候出了这号人物吗？有时间我再跟你解释吧。他为什么欺负你？王琦把情况跟高寒说了一下。那你不是活该吗？他找他那个不要脸的女朋友都找疯了，那女人卷走了他100万。哎呀，算了，回头再说吧。你现在立刻给他道歉，跟那个女人立刻撇清关系，不要问为什么，照做就行了。听明白了吗？为什么？哦，好吧，我知道了。挂了电话，王琦一脸悚相走到林业面前。王经理，别动手，别动手，算我求你了，有话咱就好好说。林总，不好意思，是我的错，我现在正是跟张馨月分手，他偷你的钱，你就往死里追究。这时，高寒给林业发了一条私信：林董，我表弟，给我个面子，算了哈，我已经交代过了，不让他介入你和你女友的事情。高寒虽然是城建董事长，但是债主里面比他牛的还有好几个。王琦要是真把林业怎么了，其他债主肯定不会善罢甘休，尤其是市政府那边烂摊子终于有人接手处理了，这个时候又把接手人给废了，那能有好果子吃吗？既然你是高董的弟弟，那就算了吧。大齐，你不能不管我啊，我们都同居了，你怎么能不管我呢？你他妈别乱说话，我给钱了，最多算嫖娼，不涉及感情和责任。你偷钱哪有100万？你这种女人谁敢沾啊？我还担心你将来偷我钱跑路呢。也不知道谁报的警，这时警察到了。谁打架？张馨月指着林业和王琦，你们别乱说啊！我和林总更是老相识了，我们见面打招呼就喜欢打打闹闹。我记得有一次我俩见面，我还用手机 K 了他脑袋一下呢，他不但没生气，还跟我热情拥抱。这次我好不容易回江城一趟，我们难得见面一次，还激动的用盘子欢迎我，这不是很合理的事情吗？真朋友就要玩得起，你们这种俗人没有真朋友，体验不到友情的真谛，误会我们打架倒也很正常。对，就是这么个情况，兄弟，抱一个。王琦赶紧跑上去跟林业拥抱，一圈人都迷糊了，那胖子真是白瞎了一身肉，怎么这么怂啊？被人揍了还要帮对方找借口。那你们以后在公众场合打招呼还是要稍微矜持一点，照顾一下周围人的认知和情绪。好的，好的，我们以后一定照顾周围人的情绪。对了，既然各位警察同志来了，麻烦你们帮我兄弟做主，这女人偷了我兄弟100万跑路，你们赶紧把她抓起来，好好调查一下，把我兄弟追回那100万，送他进监狱，好好改造去。那个我就走了，你们忙吧。王琦赶紧溜了，张馨月想跟着一块走，但是被警察给拦住了。你不能走，到底怎么回事？回去跟我们说清楚。警察同志把林业和张馨月都带回所里问话。林业拿出了手机转账记录，证明了钱确实进了张馨月的账户。张馨予狡辩说这些钱是林业赠与他的分手费，但是他拿不出证据证明自己的说法。由于林业的手机一直响个不停，警察同志只好把手机拿给他接听。林业看了一眼，是王文康打来的，打开了免提。喂，王市长，什么事啊？现场瞬间一片安静，所有警察同志都看了过来。哦，没什么，我就是告诉你一下，我已经叫人通知了四海集团股东和高管，你明天下午直接过去开会就行。行，谢谢王市长帮忙，接下来就看我操作吧。我估计那些股东和高管不会服你，要不要我们提供帮助？不用，如果我连他们都对付不了，又怎么敢尝试拯救七海集团呢？哈哈，你说你有这样的自信，当初为什么要自杀呢？哎，为情所困呀。你想想看，我女友喝醉砸了王七海的劳斯莱斯，我没有抛弃她，毅然决然帮她承担赔偿责任，最后还被王七海给算计了。我几乎是用命来爱她，可是换来的却是她偷摸着赚走所有钱跑路了。换成是你，你会不会心死如灰？
说的也是，好在老天有眼，我找到前女友了。我俩现在就在滨江派出所交代问题呢。不过警察同志好像对我的说辞还存在疑虑，迟迟没有表态立案侦查，我可能还要在这里耽误一些时间。真的啊？那太好了，必须让犯罪分子绳之以法。那你交代问题吧，我打个电话。林业笑着挂了电话，把手机递给了警察同志。你刚才在跟王市长打电话？是啊，我现在是七海集团大股东，负责挽救七海集团。王市长帮我通知七海集团股东和高管，明天开会，纯粹是例行公事，你不要误会。半个小时之后，林业和张新月被移送到了市局。林业，我知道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看在我们相恋5年的份上，你就谅解我吧。我把那100万还给你，还可以给你补偿，行吗？不好意思，你犯罪了。我知道，但是只要你能谅解，我就不会被判得太严重。求你了，再给我一次好好做人的机会。我看你还是去跟法官求情吧，看看他给不给你机会。警察同志，我不接受调解。林业签了不接受调解书，离开了市局。张新月情绪崩溃，哭着要去追林业。警察同志立刻拦住了他，带他去办理拘留手续。林业开心地回到别墅，整理明天开会要用到的资料。林业抱着厚厚的资料走进了会议室。全军出击！你不是要开会吗？你们不着急，我也不着急。你要是没事就别浪费大家时间，你的时间不值钱，我们的时间值钱着呢。你想走就走呗，我又没拦着。要不是给王市长面子，谁会过来啊？你就不要狐假虎威了，没人怕你。刚才哪些人笑了？举个手我看看。夏玉良带头举了手，其他人也都跟着笑呵呵的举了手，其中包括董秘王松。一朝天子一朝臣，王岐海跑路了，你作为他的董秘也应该退位让贤了。除了你之外，所有股东和高管都支持我留任。你要是不想集团大乱，你最好别动我们中任何一个人，否则呀，后果你承担不起。没错，我们已经组成了股东和高管联盟。今天出席会议的所有股东和高管，你敢开除一个，剩下的人都会联手让你做不下去。别以为你持有67%股权就可以为所欲为了，这里面水深着呢，你把握不住。林业笑着走回到自己的资料库，抽出了夏玉良的资料，扔到了他脸上。好好看看。夏玉良打开资料看了一眼，就那妖异，吓得他赶紧把文件夹给合上了。林业走回去，又抽出了董秘王松的资料，同样扔到了他脸上。王松打开资料夹看了一眼，也是只看了一眼，吓得他立刻就合上了。大家看到没有？我会法术，我就这么随手一扔，夏总裁和王秘书的皮肤就变白了。其他人想不想也跟夏总裁和王秘书一样，皮肤也变白啊？大家都看到了总裁和董秘的脸色变化，深知他们手里的资料绝对不简单，没人敢说话。他们担心林业也扔资料给他们看。怎么，皮肤瞬间美白的机会都不要吗？刚才哪些人笑了？再笑一次给我看看。刚才是哪些人举手了？再举一次给我看看。现场气氛很压抑，股东和高管们表情都很严肃。你装什么呢？一个背黑锅的替罪羊而已，你还真把自己当回事了啊？哼！大家看到没有？我的法术就是这么强大，不光能让人皮肤变白，还可以让人脾气变乖。曹副总，你把刚才说的话再说一遍。我是什么来着？我刚才说林董是七海集团的希望，我们都应该以林董马首是瞻，一起努力让七海集团尽快走出困境。就在这时，外面传来了警笛声，一排10多辆警车开了过来，停在了办公楼前。别看了，你们每个人做过什么事，我这里都有证据。警方上来之前，能让我看到忠诚的人可以不被抓走。林董，我以后为您马首是瞻，您说什么我做什么，绝对没有二话。林董，你就是我亲爹，以前是王岐海那个王八蛋管理无方，我才会做一些糊涂事。我保证把所有违法所得都交给林董处理，求林董给我一次机会。林总，给我一次机会，我什么都可以给你，求你给我一次机会。什么狗屁股东和高管联盟呀，一个个不是跟狗一样摇尾乞怜？好了，其他人的忠诚我都看到了，但是总裁夏玉良、董秘王松、副总裁曹康，你们3个的忠诚我没看到，你们3个还是去跟警察说吧。夏玉良真的被吓到，赶紧跪下。也给我一次机会，我真的知道错了，我主动辞职，上交所有违法所得，给我一次机会，求你了。王松和曹康也赶紧下跪求饶，因为他们知道自己做了什么，只要法律追究起来，打底都是20年以上的刑期。你们3个还是去跟法官求情吧，他愿意宽恕你们，那算你们幸运；他不愿意宽恕你们，那是你们罪有应得。眼看着林业不给机会，夏玉良起身就拿起钢笔尖对准林业的颈部刺了过去。马德，你不给我们活路，那你也别想活。其他的股东和高管哪里会放过这个机会？你妈蛋！老子刚向林董表忠心，愿意做他的狗，你竟然敢当着老子的面伤害他，分明没把老子放在眼里！我他妈弄死你个鳖孙！我都说了，林董以后就是我爹，他要我做什么我就做什么，你竟然敢当着我的面意图伤害我爹，纯尼玛找死！老实点，不然把你胳膊掰折了。林董怎么处置他？你说话，我绝对照办。我是守法公民，等会把他交给警方依法处置。这时，市局经侦支队长陈乐带着几10名警察同志赶到了，那些股东和高管立刻押着夏玉良交给警方，还主动作证夏玉良拿着钢笔意图刺杀林业。林董，你叫我带这么多人过来，到底要做什么呀？陈队长看看，看完就知道了。你怎么会有这些资料？这么多人指望我挽救七海集团，你猜我想搞到这些资料，他们会不会帮我？
陈乐觉得这很合理，市政府那边都想方设法帮林业，他能搞到这些资料一点也不奇怪。怪不得七海集团能负债3万亿，你们这些高管、股东就是大蛀虫，贪污的金融都以10亿计算，七海集团能不负债3万亿吗？带走，带走，全部带走！又不是老子一个人贪污，上上下下各个部门负责人都在贪污，要抓都抓走，凭什么只抓我们啊？对呀，我们金融部门各部门经理都贪污受贿过，我全都知道。七海金融理财的各部门经理慌了，就算林业愿意放过他们，曹康也会把他们都咬出来。林业要的就是这个效果。如果这个时候林业能挽救他们一次，他们绝对会对林业感恩戴德，忠心耿耿。而且林业手里握着他们的把柄，也就等于拿捏住了他们的命门。他们以后只能给林业做狗，这要比林业重新去市场上招聘不知底细的人员做管理层保险多了。其他人的问题都不大，只要他们认错态度好，并且把贪污的钱财退回公司，我可以帮他们去相关部门求情网开一面。至于你们3个嘛，贪污金额巨大，被抓到后不知悔改，态度极其恶劣，必须得到法律严惩。陈队长，你们就带他们3个回去接受调查吧。其他人的问题，我会亲自跟王市长汇报解释。可以，但是你要让王市长亲自给我们局长打个电话，亲口说出来网开一面才行，不然被人投诉举报了，我们也不好解释。哈哈，这个是自然，你放心吧，我懂怎么做事，不会给你们添麻烦。陈乐笑着点点头，大手一挥，收队回去了。我不服，凭什么只抓我们，不抓他们？你们徇私枉法，我们要举报你们，举报你们！谢谢林董救命之恩，我一定把贪污的钱都退回来，绝对不敢留哪怕1分钱。林董就是我的再生父母，我不只是嘴上说说而已，以后我以林董马首是瞻，绝无二心。如果我做不到，我出门被车撞死。我还是那句话，我就是林董的一条狗，我一辈子对林董忠心耿耿。林董要我咬谁，哪怕他是一只老虎，我也绝对不会有任何迟疑就冲上去，只要林董能善待我的家人就行。我不是傻瓜，不会被你们几句话就给忽悠了。我要看你们的实际行动，如果你们的实际行动并不像你们说的这样，我随时可以把你们送进去。如果你们说到做到，待七海集团重塑辉煌之时，你们每个人都是功臣，我林业绝对不会亏待你们。好了，股东可以走了，担任高管的同志们留下向我汇报工作。还是这些好用啊，否则不知道要跟这些股东和高管宫斗到什么时候呢？喂，王市长，跟你说个事，七海集团这边贪腐问题特别严重，我献祭了夏玉良、王松还有曹康，算是杀鸡儆猴吧。其他人我就打算放过了，让他们退回赃款就算了。公司要正常运营，不能一竿子全部收拾了。你看行吗？哈哈，行啊，林董很懂驭人之术啊，你就得这样搞，打掉几个典型，剩下的主动退赃就网开一面。毕竟总得有人做事，全给抓了，谁来做事？你这么处理是对的，我会跟相关部门打招呼，配合你的工作。哈哈，行，那就这么说吧，我得下班了，劳逸结合才行。哈哈，你小子真是突然就想通了呀！之前要死要活的，现在可算是明白过来该怎么应对了。行吧，我就不耽误你下班了，挂了。原主确实是傻蛋一个，明明可以活得像个皇帝，偏偏傻乎乎的去寻死，也不知道那脑袋瓜子里面装的是什么东西。今天工作了2个小时，实在是太辛苦了，必须得犒劳自己一下。今晚想吃毛血旺，群里哪位债主大饭店里可以吃到吗？来国宾馆吧，这里有龙锅8大菜系，你想吃的这里都有。谢谢李总。另外，麻烦大家再各自微我50，我现在还没赚到钱呢。哈哈，不要钱，不要钱，你吃完报自己的名字就行。等你赚到钱了，记得优先还我哦。必须的，谢谢李总。再见了，各位债主大大，我下班了。晚饭之后，林业来到了梦龙酒吧。陈小姐，我们张总想点一首歌，只要你唱得好，张总赏你10万，钱就在桌子上，说到做到。张总想听你唱8连杀，要带感情和肢体动作唱，不然你可拿不到这10万奖金哦。8连杀是一首网络歌曲，歌词很黄很暴力。不好意思，张总，我不会唱这首歌。不会唱，你出来唱什么歌？还不如早点回家嫁人生孩子。张总，我就一个小女孩，出来讨口饭吃，你一个那么大的老板，何必为难我一个小女孩呢？张总拿起桌子上的黑桃 A 瓶子就扔向了陈曦，虽然陈曦努力闪躲，但还是被瓶子砸中了左臂，疼得他立刻就捂着左臂流下了眼泪。马德，你这话是什么意思？说我欺负你是吗？我照顾你生意，你不怪自己业务不精，反而怪客人照顾你生意。你能唱就好好唱，不能唱就滚蛋，别在台上站着茅坑不拉屎。其他驻唱歌手盯着，谁能唱好8连杀，老子这10万块钱就是谁的。这时，一个皮肤黝黑的年轻人不知道从哪冲了出来，他拿起手里的水瓶。张总身边的随从也停止了拼命，直接就冲上去，把皮肤黝黑的几个人一拥而上，把他摁在地上摩擦。张总，你能不能别逼我了，非得把我逼死才行吗？别打了，别打了！你说你老老实实做我的秘书不好吗？房子、车子、钱我都可以送给你，不比你在这里唱歌赚得多吗？唱歌虽然赚得少，但是钱干净，我不想要不干净的钱，1分钱都不要。说我的钱不干净了，我不允许你这么说，我的钱可都是那些农民工辛辛苦苦工作给我赚来的血汗钱，干净的很呢。那皮肤黝黑的年轻人艰难地爬了起来，此时他的嘴巴和鼻子都在流血，身上也多处挫伤。陈曦，你先走，我来应付他们。张涛，你能不能也别再逼我了？你走吧，别管我的事了，算我求求你了好吗？我跟你说过很多次了，我真不喜欢你，
暂时也不会考虑个人问题，你就不要浪费时间在我身上。为什么你就是不听呢？我愿意为你做任何事，付出我的生命都可以，为什么你就不能给我一个机会尝试一下呢？可是感情的事情不能勉强啊，不喜欢就是不喜欢，算我求你了，别再管我的任何事了，行吗？这时，张涛的怂逼朋友郭海说话了。刚才张涛被围殴，郭海屁都不敢放一个，现在他倒是敢站出来说晨曦的不是了。晨曦，你未免也太狠心了吧！张涛就差把心掏出来送给你了，你怎么就那么铁石心肠呢？他为了救你，一打多都不带怕的，你就是一块冰，也该被他融化了啊！做人不能这么不懂感恩啊！为什么跟你们就说不通呢？算了，我不想说了，我要下班了，随便你们怎么解决吧。站住！我有说让你走吗？刘经理，你们酒吧的驻唱歌手这么没礼貌吗？拒绝客人点歌不说，还让朋友殴打客人，现在一句道歉的话都没有就要走，没有这样的道理吧？你们酒吧要是这么经营，我看离倒闭也不远了。今天这事你要是不给我处理好了，我现在就打电话给你们刘总，我让他过来给我处理。到时候刘总要是怪罪你，你可别怪我哟。张总，对不起，是我管理不到位，您消消气，我让他马上给你道歉。他是我上一份工作的老板，因为我不接受他潜规则从他那边辞职了，所以才会过来唱歌赚钱活下去。他就是故意来找我麻烦的呀。酒吧方面不是应该保护我吗？为什么还要帮着他一起来欺负我呢？你要搞清楚状况，我们开门做生意，想要赚钱当然要服务好客人，客户是上帝，我们都是来服务上帝的，你懂吗？我不管你俩有什么私人恩怨，你既然在这里唱歌，就必须遵守这里的规矩，立刻给张总道歉，没有商量的余地。你不是清高吗？别来道歉呀！你有本事就走啊！我还以为你真的是个贞洁烈女呢。哈哈。虽然是原主的同学，原主也曾经喜欢过他，但是林烨觉得就这点交情也不至于出手帮他，他还是准备看个热闹就行。这时，一双手放在了林烨肩膀上，林烨转头一看，是这家酒吧的老板刘辉。哈哈，我就说看着像你，你来这边玩，怎么不跟我说一声呀？我也好早点来陪你喝2杯，怎么就喝啤酒啊？王七海在这里还存了不少好酒，我叫服务员给你送来。不用，喝2杯啤酒就行了。你是来处理麻烦的？不来不行呀。那个看上去很刁的是谁啊？他叫张磊，是常汇汽贸公司滨江店的经理。就在这时，一个年轻人走到了张磊面前。张磊，你是不是喝多了？喝多了就回家休息，别在这里丢人现眼。对不起，我马上回家睡觉。刘经理，这位帅哥今晚所有消费挂我的账，我先走了。走。张磊立刻带着随从灰溜溜的走了。陈小姐，你没事吧？没事，多谢相助，感激不尽。不用谢，我应该向你表达歉意才对。张磊是我们掌汇集团分公司经理，他做出这种事情，我们也很惭愧。明天我去分公司处分他，一定还你公道。哦，忘了介绍，我叫孙连胜，是常汇集团总裁，我爸是董事长孙长英。哦，孙总好。不管怎么说，我都要感谢你赶走他。那孙总玩吧，我就不打扰你了。陈小姐现在应该需要一份正儿八经的工作吧？我需要一个助手，如果陈小姐不嫌弃，可以来试试。陈曦停下了脚步，他毕竟是正儿八经的本科大学文秘专业毕业生，靠在酒吧驻唱也不算个事，他肯定还是想找一个专业对口的工作。从职业角度考虑，陈曦没有拒绝的理由。没错，孙连胜和张磊也觉得陈曦没有拒绝的理由，所以他俩联手唱一出双簧，欺骗陈曦。只要陈曦上当接受工作，孙连胜会一步步拿下他，到时候再找个借口把他开除工作。孙总你好，欢迎光临梦龙，你的大驾光临真是让这里蓬荜生辉呀。鄙人刘辉是这家酒吧的老板，孙总那位你是不是不认识？是他，时隔4年025天，终于又见到他了。他是不是已经记不起我是谁了？否则刚才看到我被欺负，他为什么没站出来帮我呢？还是因为不敢？他就是七海集团新任大股东和董事长林烨先生啊！原来不是他害怕，而是因为他身份地位太高了，早就已经把我给忘了。当初他看我的眼神那么深情，我还以为他喜欢我呢。看来是我自作多情，他肯定会觉得我很低廉吧。孙连胜见陈曦好像对林烨的身份非常惊讶，心里自然有点不服气。你就是林烨啊！我还想明天去七海集团找你呢。既然今晚遇到了，那我们就好好谈谈滨江花园城项目到底该怎么解决吧。我们砸下300亿现金，本想着靠这个项目打入高端住宅品牌行列，结果被七海集团给搞砸了。你知道我们损失有多大吗？因为这个项目，我们其他几个项目都延期和烂尾了。你跟我较个毛，责任又不在我身上。我希望你搞清楚状况，我现在接手这个烂摊子是在拯救你们，你他妈的态度给我放好点，明白吗？孙连胜没想到林烨这么横，居然敢这么跟他说话。按理说，林烨不是应该很卑微的跪舔他，宽容包含一些才对吗？不是你这么嚣张的吗？你现在接手了七海集团，你就该承担责任啊！我拿300亿出来跟你们七海集团玩，你们把项目搞砸了，现在还要骂我，你他妈的当自己是谁呢？我们按照合约来，要么你把300亿还给我们，项目全部交给七海集团处置，要么七海集团立刻兑现承诺出资200亿，保证项目如期交付，听到了吗？出资是不可能出资的，这个项目暂时不在我的考虑范围内，还钱嘛，更不可能还钱了。凭本事忽悠来的钱，为什么要还？检测到宿主拒绝还钱，给常汇集团系统奖励宿主做空必成技能。我叫这个牛逼啊！看哪家公司不爽就做空他到退市。林烨现在有了逢买必涨和做空必成2个技能，他在股市还不横着走。孙连胜被林烨的无赖行为给气坏了。你真的是无赖，我要告你，我明天就去江城市政府告你。去呗，随便你告，我要是怂一下都算我输。时间不早了，我要回家休息了。刘总，再见哈。
林董慢走，路上注意安全。哥们，跟刘总学学，我有钱也是优先偿还刘总这样态度好的债主。你这种不懂事的货色，永远排斥后。我操，现在欠债的都这么嚣张了吗？孙总，稍安勿躁，稍安勿躁，让杨总早点回去休息，他的身体健康关系着上天家公司的未来的。孙连胜第一次遇到欠债的成了追债的成了孙子。林业路过晨曦身边，这要是不打个招呼，实在说不过去了。晨曦，好久不见，没想到会在这里与你重逢。你比以前更漂亮，更成熟了。原来他还记得我，那他不帮我是因为什么？哦，我知道了，他还是觉得我的身份会让他丢脸，所以不敢在这种场合跟我相认。现在是面对面躲不掉了，他才逼不得已跟我打招呼。也是，人家现在是大集团董事长。哎，不对呀，七海集团爆雷了呀！他做七海集团董事长不是要承担3万亿债务吗？怎么不认识老同学了？不是，当然记得老同学啦，只是我没想到会在这里遇到你，一时间没反应过来。久别重逢，一起撸个串。改天吧。我要回家睡觉了，明天还得早起去公司办正事。好吧，陈小姐，你别被他给骗了。七海集团负债3万亿，他不过是个背锅侠而已，根本没有实权，也没有财富。七海集团坑我们300亿，我正在向他追债呢。林业转头看向孙连胜，心里不免有点窝火。看什么看？难道我说的不对吗？你现在有钱在这里开一瓶黑桃 A 吗？坏消息是我真没钱开一瓶黑桃 A。孙连胜得意的笑了，随后林业也突然笑了。好消息是我开黑桃 A 不要钱，哈哈。你把自己当什么了？你还想白吃白喝啊？他居然不信。主角专治各种不服。刘总，开一瓶黑桃 A 送给孙总，算我请他喝了。刘辉点点头，摆摆手示意服务员开一瓶黑桃 A。刘总，我要付钱吗？不用，林董开酒不要钱，你就惯着他吧。为什么不跟他要钱啊？七海集团已经欠你那么多钱了，你还给他免费？只要他将来有钱了，能优先还给我就行了。有他在，这些债就有希望偿还；没有他，七海集团破产清算也轮不到赔偿给我。你说我为什么要给他免费？是不是颠覆你三观了？没事，喝瓶酒压压惊，哈哈。林业大笑着挥挥手，昂首挺胸离开了。服务员送来一瓶黑桃 A。孙总，现在打开吗？打开你妹啊，滚开！刘辉摆摆手，示意服务员打开。随后他亲手把酒放在了孙连胜旁边。既然林董说请孙总喝这瓶酒，那我肯定要照办。酒就放在这里，你想喝就喝，不想就放着，或者扔了都可以。你太没出息了，他欠债，你还把他当爷供着。我明天就去江城市政府闹一闹，你看我怎么收拾他。刘辉笑而不语，随他便吧。陈小姐，我送你回家吧。没给我联系方式，怎么改天吃饭啊？是我疏忽了，这是我的名片，请陈小姐汇存。陈曦猛地惊醒过来，不是，我不是要你的联系方式，我是说林业没留联系方式给我，不好意思，我要下班了，谢谢你帮我解围，有机会我会还你这个人情。马德，我要钱有钱，要颜有颜，哪里不如他一个连吃饭钱都没有的背锅侠？傻逼女人，脑子里有屎！靠！不过越是这样，孙连胜就越想把陈曦弄上床，使劲玩弄，否则他觉得自己太亏了。林业虽然狂，但是很守法，喝酒不开车，这条规则必须遵守。林业正在酒吧门口的停车场等待驾，陈曦轻轻走了过来。嗨，又见面啦！嗨，你好，你下班了吗？你这些年都在干什么呀？同学群也不加一个，从来没有你的消息。没想到你成了七海集团的董事长。别提了，吃了没文化的亏，被王七海那老王八给算计了。他骗我做法人，全家卷款跑路了。我现在成了负债3万亿的背锅侠。孙连胜虽然恶心人，但是他说的很对，我就是替罪羊，连吃饭的钱都没有，只能刷脸到处蹭吃蹭喝。啊，我的妈呀，3万亿啊！过年去给我姥爷上坟，我们都不敢烧这么多，生怕给地府烧的通货膨胀了。这些你拿着，最起码吃饭要自己给钱。君子不受借来之时，算我借你的，等你有钱了再还我。林业看着手里的钱好一会儿，随后抬头认真的看着他。我记得你当时考上了江城财经大学，怎么会在这里唱歌呢？陈曦叹息一声，诉说了他应聘做张磊秘书的遭遇。林业点点头，知道张磊为什么那么针对他了。现在本科大学生不值钱了，我又学的文秘专业，实在是不好找到满意的工作。但是我得吃饭活下去，只能来驻唱赚钱应付一下，慢慢找专业对口的工作。这时代驾大哥到了。老板你好，是你叫代驾吗？林业点点头，把车钥匙递给他。代驾大哥瞬间愣住了。林业刚要跟陈曦告别，代驾大哥一脸为难。老板不好意思，你换个代驾吧，我不敢开这种车，我上有老下有小，赚点辛苦钱不容易，这要是擦一下碰一下，我就得卖房子了。抱歉，耽误您时间了。代驾大哥赶紧把钥匙还给了林业，转身就骑着小单车跑了。这咋还骑是开劳斯莱斯的呢？看来要努力买一辆比亚迪才行，不然代驾都看不起。林业转头看向了陈曦，随后就露出了笑容。陈曦瞬间紧张起来，连忙摆手，我也不敢开，卖了我也赔不起。林业把钥匙塞给陈曦，不用担心，你就是把它撞报废了，我也不让你赔偿。当初就是因为这辆车才害得我成为接盘侠。走上车，我给你讲讲我成为背锅侠的过程。真不让我赔啊？听说那个小金人就值20万，我真赔不起啊。林业笑了笑，放心吧，不让你赔。陈曦笑着点点头，感受一下劳斯莱斯的奢华。这一幕正好被喜欢陈曦的张涛和他那个怂逼朋友郭海看到了。郭海在一旁煽风点火，兄弟，你现在知道他为什么死活不肯接受你了吧？他傍上开劳斯莱斯的大款了，什么清高啊，不过是绿茶罢了。张涛咬咬牙没说话。
这时，孙连胜带着张磊走了过来，笑呵呵的拍了拍张涛的肩膀。兄弟，我告诉你一个残酷的事实，陈曦做张磊秘书的时候，主动勾引张磊献身给他，然后勒索张磊很多钱，张磊气愤不过，这才故意来整他。你眼中的女神，背地里不过是个为了钱可以做任何下贱事的烂货罢了。张磊附和道：没错，这个我可以作证，我从来没见过这么骚的女人。兄弟，不好意思，刚才都是误会，这些是我赔偿给你的医药费，以后咱们都是自己人，有事你就说一声，我和孙总绝对义不容辞。张涛看着手里一叠红票子，很没出息的接受了孙连胜和张磊的拉拢。两位老总以后有什么事尽管说一声，我也绝对义不容辞。孙连胜笑着搂住了张涛，这就对了，走，我们换个场子，好好喝一场。张涛和郭海傻乎乎的跟着走了，殊不知他们已经掉进了孙连胜的陷阱里。另一边，陈曦小心翼翼的开着劳斯莱斯来到了江城湾1号别墅区，眼看着就要到别墅，陈曦为了避让迎面而来的一辆方向盘打倒。哎呀，完了！不用下去看，我说过撞了也没事，我恨透这辆车了，不用管它，直接开走就行。再说了，咱这也是劳斯莱斯，不用避让别人的劳斯莱斯，对方不让，我们也不让，撞上去就是了，反正我不心疼。陈曦尴尬的笑了笑，不好意思，第一次开劳斯莱斯，没反应过来，主要是气质没跟上。那你会对你前女友手下留情吗？我为了她豁出命了，她去卷钱跑路跟别的男人，我怎么可能还对她手下留情呢？不过我也不会故意整她，一切依法处置。好了，到了。这真的不用我赔吗？哈哈，不用，这么晚了，你是在这里将就一晚，还是现在回去啊？我一个人住这里，你可以随便挑房间。你要是回去呢，这里的车你随便挑一辆开回去。陈曦摆摆手，不开了，开这种车子太紧张了，我打车回去就行。那你想好怎么还那3万亿了吗？还？为什么要还？又不是我欠的债，我只管经营好公司就行。那你要小心点哦，万一有债主想不开拿你开刀可就完了。谢谢提醒，我会小心谨慎。你要回去就赶紧走吧，时间已经很晚了。陈曦点点头，挥手告别林业。上午9点，林业开着王启海的另一辆劳斯莱斯幻影来到了公司。林董好，来了几位银行的投资顾问找您，我把他们安排去了休息室。林业点点头，去把他们叫出来，跟我去理财部。另外通知人事部给我招聘一个秘书。好的。没有秘书是不行，这种事还得前台来做，显得太不正规了。理财部内，林董好，5位美女投资顾问长得各有千秋，实力怎么样不知道，但是看着很专业。这几位好，还是很懂事。5位银行的投资顾问心意不甘有意，他们的主要工作是监督5家银行凑的那亿资金已经冲入七海理财的证券账户，现在就可以随意使用。9点半，股市开盘。陈超，以后投资部你来负责管理。好的，林董，多谢林董信任，我一定不会让您失望。陈超已经把贪污的钱都转给了公司账户，认错态度还不错。林业给他一个机会。陈超，教大家找出跌幅前10名的股票，展示出来给我看。陈超点点头，大家立刻找出跌幅前10名的股票给林董看。这都不算什么事，几秒钟就搞定了。看着满屏的绿色，林业心情都好多了。来，把账户里的1亿资金分成2份，买入那2个跌得最多的股票。此言一出，整个房间都安静了下来。我的妈呀，新董事长是个股票小白啊！看着所有人都一脸惊讶。林业靠在椅背上，双脚放在桌子上，摆出一副悠闲的状态。怎么都这么看着我？难道我选的这2只股票不好？他俩都只有8毛，今天大盘表现这么好，他俩还能跌20个点，这说明什么？所有人都一脸期待的看着林业，这说明他们上涨空间大呀。这要是能涨停，一天就是40个点的利润，后期要是能涨到8块，那就是10倍啊！所有人都是一脸无法描述的表情。不过有一点可以肯定，林业若不是董事长，他们一定会骂他是傻逼。陈超心里很害怕，不过他还是鼓起勇气。林董，这2只股票有的是风险，所以才会一直跌停。我们把1亿砸进去，可能就出不来了。这1亿不光是七海投资理财的希望，更是七海集团的希望。所有部门都在盯着你怎么操作，我们不容有失啊！要不我们还是好好分析一下，挑选更好、更稳妥的股票吧。林业立刻拍了一下脑袋，那你不早说，快点，赶紧买，退市就买不到了。林董，退市的股票买了就很难出手。我们现在这种情况，一旦买中退市股票就完了。好不容易上市，怎么可能那么容易退市啊？你别诅咒人家上市公司，听我的，就买龙国新煤和华盛煤矿，这么霸气的名字，怎么可能那么容易退市？陈超看到林业这么坚决，也不好再说什么，他刚转身准备下令买入这2只股票，5位投资顾问坐不住了。等一下。所以看，林董，您现在知道该怎么选了吗？赵经理说的太专业了，我一句都听不懂，所以我不能参考你的意见，免得被你忽悠了。林董，我们现在不说这些专业的东西，我们就从这2家公司的行业来分析。这2家公司主营业务都是煤炭，煤炭是夕阳产业。我们投资股票要选择行业前景好、自身盈利能力强的公司，这是基本原则。您懂了吗？白经理说的太对了，正是因为这2家公司所属的煤炭行业是夕阳产业，自身盈利能力又不行，所以才要买。为什么啊？看得出来，以他们的专业知识，很难理解林业的想法。这个我无可奉告。总之，我是最后做决定的人，各位的好意我都心领了。我坚持自己的选择，1亿资金1分为2，买入这2家公司的股票，立刻买，别耽误我赚钱。陈超点点头，立刻带领操盘手在跌停板买入这2只股票。杨总，我们几家银行冒着极大的风险给你批了这1亿资金贷款，你不能这么儿戏。没错，这是大家对你的支持和期待，你要珍惜这唯一的机会。你怎么随意就把这1亿资金扔进水里，连个水花都骗不到，你对得起谁啊？我尊重各位，
也请各位尊重我，你们只是投资顾问，凭什么用这种训斥的语气跟我说话？你们几家行长过来都得对我低眉顺眼，客客气气。我跟你们行长都说过，我可以参考你们的意见，但是最终还是要我自己做决定。难道他们没跟你们说吗？5位投资顾问真的又生气，又有种恨铁不成钢的无力，眼看着阻止不了林业，他们赶紧出去打电话跟行长汇报去了。因为这2只股票处于跌停板，而且有几亿股挂卖单，所以很快操盘手们就花光了1亿资金。林董已经全部买入，龙国新煤总计买入6030万股，均价0.829；华盛煤矿总计买入6005万股，均价0.833。干得漂亮！行了，今天就工作到这里了，下班了。还不到10点，这就下班了。林董，是您下班，还是我们都下班？你们现在还有事做吗？投资理财部门业务全停了，我们没事可做。那不就对了吗？没事做就下班，没必要演给谁看。走了，走了。所有人立刻开心的笑了出来。多谢林董，林董万岁！希望你永远做我们老板。哈哈。此时，外面走廊，赵静正在给工行行长李军打电话。我们怎么劝都不行，他非要买那2只铁定退市的股票。李行长，我怀疑他就是破罐子破摔了，我们全都上了他的当。我们以为他真的想尝试挽救七海集团，没想到他这是临死还要拉垫背的。这要是被总行知道了，我肯定要被处分。哎呀，市政那边害死我了呀！旁边，白纸也在给商行行长陈涛汇报这边的情况。我们给他从专业角度分析了，也从行业角度分析了，可是他固执己见，不肯接受我们的建议。1亿资金眨眼之间就被他扔进水里了，连个水花都看不到。陈行长，我们尽力了。怎么会这样啊？他主动要钱，我还以为他真的有能力赚钱呢。完了，我得给市政那边打电话，让他们跟总行说去，不然我肯定要倒霉。陈岚、高雅、黄威也都跟自家行长汇报了林业花1亿买2只退市股票的情况。此时，副市长王文康正在跟长汇集团少主孙连胜聊着，工行行长李军给他打来了电话。喂，王市长，完蛋了，林业他把1个亿全拿去买退市股票了。什么？买退市股票？你们不是派了投资顾问过去帮助他吗？他怎么还能买到退市股呢？投资顾问从专业、行业等各方面给他分析了那2只股票，可是他还是坚持要买。当初我们承诺允许他自己做主，投资顾问也无可奈何。哎，我们都被这小子给坑了。总行那边若是知道我又给他批贷款，我这行长也就做到头了。王文康刚想说话，商行行长陈涛的电话打了进来。喂，王市长，完蛋了呀！林业拉我们几个垫背，他居然把我们冒着巨大风险批给他的1亿资金拿去买退市股，现在怎么办？王市长，你可得帮我啊，不然总行那边肯定不会给我好果子吃。好了，你们都别激动，我现在就给林业打个电话，问问怎么回事。挂了电话，王文康长叹一口气，出大事了。怎么了？我能帮到什么吗？林业说要尝试带领七海集团走出困境，我们就凑了1亿资金给他做启动资金，结果他拿着1亿资金去买退市股，这不是害死我们了吗？你看，我就说他就是个废物吧，他根本就是想借着这3万亿债务威胁你们对他好，等他享受够了，拉着你们一起去死，这还等什么呀？不赶紧报警把他抓起来！喂，林业，你来市政府一趟，有很重要的事情找你。我下班回家了，有什么事尽量电话里说吧。你怎么能这么对我们呢？你扪心自问，我们对你还不够好吗？你怎么能拉我们垫背呢？王市长这话从何说起啊？我们市政府做背书，让那几家银行冒险给你凑了1亿资金，我们也没抱希望你一定可以挽救七海集团，但是我们也想不到你会把这1亿扔去买退市股啊！我尊重你，允许你做决定，但是你也不能面对5位投资顾问的苦口婆心相劝而无动于衷呀。哦，因为这个啊，你放1万个心，我比你更加珍惜这次机会，怎么可能真的把1亿资金扔水里啊？如果凭借专业知识就能在我大 A 赚钱，那每个人都是亿万富翁了。我大 A 买卖股票叫炒股，炒股重点在于一个炒字，你们看不懂我的操作可以不发表言论，静静的等待结果就行了。看看你这点出息，我背着3万亿都扛过来了，你为区1个亿做背书就吓得要哭，以后怎么跟着我干大事啊？行了，别哭了，过几天看结果就行了。这时，电话里传来了孙连胜的声音：“林业，你能不能别吹牛了？你自己想死就死远点，别连累别人啊！你现在就来王市长这里，我们之间的矛盾今天必须解决。”林业笑了笑：“孙总还真去告状了，哈哈，行，你等着，你爹我来了。”好，我是你爹，你他妈赶紧来，看老子敢不敢干你！市政府。王文康办公室，妈的，你个杂碎可终于来了，操你！孙连胜没骂完，林业操起旁边的花盆就砸了过去，随后又快速拿起烟灰缸。孙连胜本能的抱着头躲开花盆，还不等他站稳脚跟，烟灰缸就跟他的脑袋来了一个气，只那么一下，他的脑袋就被爆开，鲜血立刻就流了出来。王文康吓坏了，赶忙冲上去：“你干什么呀？别动手啊！”随后又赶紧上前看看孙连胜的情况。孙总，你怎么样啊？赶紧去医院，赶紧的！孙连胜捂着脑袋指着林业：“你他妈的找死！我要弄死你！”林业笑呵呵的走过，把烟灰缸递给孙连胜，并且把脑袋伸过去：“来，弄死我！你今天不把我弄死，你就不是孙长英亲生的。”孙连胜还不知道林业现在的重义气，必须得让他认清现实。他喵的说话总是带脏，必须把他收拾服帖了不可。孙连胜立刻举起烟灰缸就要砸林业的脑袋。王文康听了老兄弟的回弹：“放开我，我要砸死他，操他 M 的！”别冲动，有话好好说。
大家解决不了问题。好，这里是江城，你们都偏袒他，我报警，我就不信这里不讲法律了。随后，孙连胜就拿出手机打电话报警。张嘴闭嘴，牛逼哄哄，我还以为你真有什么能耐呢，不过是个纸老虎罢了。啊，不对，你不配比作老虎，你最多就是一只病猫。我在听到你跟我讲话的时候带脏话，我还会砸你脑袋，记住了没？孙连胜自然不服气，毕竟他是超级富二代。你他妈吓唬谁呢？老子就骂你了，你来砸，来啊，掏你！林业拿起水杯砸了过去，吓得孙连胜立刻跟着王文康一起跳到金水裤子。林业，够了，别再动手了。你应该让他别骂人才对，是他先骂我，我才动手。你要搞清楚责任顺序。这时报警电话打通，孙连胜夸大其词，有人要杀他，请求警方立刻出警。王文康却说孙连胜去医院，但是孙连胜不愿意。王文康只好把用水一不多时，警察来到了王文康办公室。警察同志，他殴打我，把我脑袋打破了，你们赶紧把他抓起来。警察同志按照流程询问双方情况。这时，工行行长李军给王文康打了电话。哎呀，李行长，你就别催了，出大事了，我已经够烦的了，你就别给我添堵了好吗？我是想告诉你，林业买的那2只股票从跌停到涨停了，一下子就获得了40%的收益，他居然蒙对了啊！40%的收益，那就是4000万到手。是啊，1个小时不到，4000万到手，而且我打听了一下，这2只股票为什么会从跌停到涨停？据说是西山省国资委要对这2家公司进行合并重组，并且以此为标杆进行煤炭行业大整合，这也就意味着整个煤炭行业股票会迎来一波暴涨，而这2家公司就是双龙头，翻个几倍不是问题啊！啊，这小子有点东西啊，怪不得他说炒股，重点在于一个炒字呢，还真炒起来了。哈哈，哎呀，你看看你们几个是不是耽误事？当初我让你们几家凑10亿给他，你们非不愿意，死活就肯给1亿。你说你们要是给他10亿，今天赚到的就不是4000万，而是4个亿，将来翻几倍就是几十个亿，至少可以缓解一定的资金压力，让社会各界都看到七海集团解决问题的希望。你看看，错失几十个亿啊，现在还能买进去吗？能买进去，赶紧多给他一点钱。挂了，我这边还有事要处理。挂了电话，李军也很懊恼的拍大腿，贷款确实批少了，当初就应该胆子大一点，给林业10个亿。我见你第一面的时候就觉得你非池中之物，我看人真准。哈哈，也不知道他是在夸林业，还是想夸自己。王市长，你这是什么意思？你不是要保他吧？他买的那2只退市股，从跌停到涨停，1个小时不到就赚了4000万。要不是银行那边破了他后腿，当初多给他一点贷款，他赚的更多。他现在承担着解决七海集团债务的重担和希望，所有债主和业主以及社会人士，还有上级领导，全都等着七海集团走出泥潭了。你今天过来，不也是想解决滨江花园城项目的问题吗？如果他赚到很多钱，这个项目不就能复工了吗？你说对不对？孙连胜一脸惊讶加疑惑的看了看王文康，又看了看不远处的林业。蒙的，绝对是蒙的。他一个职专学历的人，怎么可能懂股票？要么就是他听到了内幕消息，内幕交易可是违法行为。不管是蒙的还是收到内幕消息，这都是他的本事啊！其他人怎么蒙不到？说明他运气好啊！我都没有听说过西山省国资委要整顿煤炭行业，他从哪知道内幕消息？孙连胜被问得无言以对，沉默几秒钟之后，所以呢，你跟我说这么多是什么意思？我的意思是他打你这事就算了吧，不能真把他拘留了。他要是被拘留了，一天得损失多少钱啊？你说对不对？孙连胜震惊的张开了嘴巴，这确定是王文康能说出来的话。你要不要听听你在说什么？我脑袋都被他砸破了，你要我算了，这要是算了，我孙连胜以后还怎么出来混啊？我还有脸吗？他要是被拘留了，你来承担他被拘留期间的损失吗？这么一会儿就赚了4000万了，你有这本事吗？七海集团的问题影响有多大你也清楚，你格局要放大一点，以大局为重啊，孙总，路不能走窄了，明白吗？不可能，我一定要让他坐牢，耶稣来了都保不住他，我说的。这是几位行长在战群里打点林业，恭喜他旗开得胜。林董，您可真厉害，龙国新煤和华神煤矿一天40个点收益，赚发了呀！哎，我们就应该给林董批10亿贷款，这样一天就收入4个亿。林董，您什么时候有空？我们过去再签一个贷款合同，我们几家凑齐10个亿给你去操作。林董用那1个亿买了龙国新煤和华神煤矿，林董您也太厉害了，股神啊！按照这个赚钱速度，不出3年，七海集团债务一定能解决。各位行长多给点资金呀，资金越多，林董赚的越多，我们就能越早拿到钱啊！负一，常汇集团公子骂我把他脑袋砸开了，他要送我去坐牢。我现在要跟警察同志去派出所办理拘留手续，这是我给大家发的最后一条消息，拜拜了各位，我赚的那些钱你们拿去分了吧。群里瞬间炸了锅，债主们纷纷林业询问具体情况，不过林业已经被警察带走，就没有回复他们，这下可把债主们给急坏了，刚燃起了希望不能被常汇集团公子给打破了呀。各位老总，林董不能被拘留啊，我们刚有点希望，岂能让长汇集团给毁了？我他妈快扛不住了，公司马上要倒闭了，急等着七海集团能还我一笔款子解决燃眉之急。
常慧家公子要是真敢告林董，我就去跟他拼命，毁掉我最后的希望。我活不了，大家都别活了。我也快扛不住了，股价都跌到1块多了。如果没有利好消息提振股价，我他妈可能要退市。各位在江城的老总，赶紧去市政府一趟，林董不能坐牢，拘留都不行，必须马上出来。各位老总别着急，这样在江城的老总们立刻出发，我们一起去市政府。我们几个行长也联系一下总行，让总行那边给常汇集团施压。商行等几家银行行长立刻回复消息，接受李军的建议。人在江城的债主们也都同意一起去市政府滨江政务派出所。林业正在接受问话，为什么打人？他骂我，骂你就打人，打电话骂我，当面也骂我。换成是你，你能忍着？可是他骂人最多给你道歉就行，你打人如果构成轻伤，要被追究刑事责任呀。无所谓，包吃包住，生活规律不是挺好的吗？如果有人来捞我，你就告诉他们不用捞，我就想被拘留，后续最好能给我判刑，也没啥好说的了。反正我就是打了孙连胜，带他去验伤吧，我不接受调解。不是，怎么我看着你把人打伤了，好像还是对方的错呢？你还不接受调解？不要人捞你，真男人就是这么自信。马上到饭点了，告诉厨房我想吃鱼了。你当这里是餐厅呢？你还点菜了？等会开饭了，我给你打一份盒饭过来，对付一下就不错了。1个小时之后，验了伤也处理好伤口的孙连胜来到了派出所配合问话。虽然林业嘴上说不接受调解，但是警方按照程序还是要组织双方进行调解。你他妈的杂碎，你这次不坐牢，老子跟你姓。警察同志现在明白林业为什么要打孙连胜了，这他喵的也太嚣张了，这里可是派出所，他就敢这样，平时不知道得狂成什么样子了。好好说话，我们按照惯例调解，你不用调解，我不接受调解，我就要他坐牢。孙贼，我去验过伤了，我的伤口长度超过6厘米，构成法律意义上的轻伤，这个牢你坐定了，谁都救不了你。林业直接拿来笔在不接受调解书上签名。我等着你爸带着你来求我出去，哈哈！你做尼玛的梦，洗干净屁股，准备好坐牢吧你！林业前脚刚走出调解室，孙长英就给孙连胜打来了电话。阿成，怎么回事啊？农行、建行、商行、工行几家银行总行行长都给我打电话了，说你骂七海集团董事长被打了，具体怎么回事？你跟我说清楚。孙连胜赶紧添油加醋跟孙长英说了情况，他把所有责任都推给了林业，把自己描述成了白莲花。孙长英沉默了一会儿，要不算了吧，这几家银行都要求我们不追究了，不然就让我们立刻还钱，否则就要冻结我们的资产。本来我派你去江城就是为了解决跟七海集团合作的项目问题，我们还指望他帮我们度过危机呢。你要是把他告进了监狱，谁来带领七海集团还钱啊？听说他今天上午就挣了4000万，赚钱能力太强了，我们的危机解决有望，大局为重。算了吧，回来老爸给你买一辆兰博基尼大牛做补偿，行吗？你要不要听听你在说什么？你儿子被人打破了脑袋，你叫我算了，那我以后还怎么出来混啊？我还不了解你吗？你3句话里面有2句话都是脏话，我都想揍你，更何况是外人呢？你在江城丢脸，关北江什么事？你回到北江又没人知道你被他打了。我尼玛，这确定是亲爹能说出来的话？我就不明白了，明明他只是一个背锅侠替罪羊，你们一个个都这么惯着他干什么？就因为他是替罪羊，而且还是一只会赚钱的替罪羊，所以债主们才要惯着他。大家还不是想他好好赚钱还债吗？儿子，算了吧，那几家银行一起追债，我们也得步七海集团后尘，你现在享受的一切可就都没有了。孙连胜有点怂了，没敢接老爸的话。这时李军等债主来了，他们围住孙连胜劝说起来。孙总，消消气，晚上我请客，咱们去吃喝玩乐。林董不能被拘留，更不能坐牢，他的时间太宝贵了，一天都不能耽误。没错，没错，你过来不就是想解决跟七海集团合作的滨江花园城项目问题吗？林董的赚钱能力已经初步展现，解决问题的希望有了。你现在追究他的责任，你们家那300亿投资就打水漂了。各大银行迁怒于你，向常汇集团追债，常汇就会成为下一个七海。3万亿的债务，这么多债主，你扛不起把他送进去坐牢的后果，谅解吧，我承担医药费，行吧？孙连胜气坏了，我操，你们把我孙连胜当什么了？你们说算了就算了，说谅解就谅解啊！孙总，年轻人要听劝，现在就这台阶下来，大家面子上都好看，非要被逼到主动求着和解的时候，面子上可就过不去了。真是笑了，我就不谅解，你们能把我怎么样？还想禁锢我人身自由不成？那不能，不过你毁灭我们刚燃起的希望，那我们就不能让你好过。各位行长，跟总行汇报吧。几个行长立刻打电话跟总行汇报，明确说明孙连胜不愿意谅解，请求总行向常汇集团追债施压。10多分钟之后，孙长英给孙连胜打来了电话。儿子，你怎么不听劝呢？事情搞大了，几家银行同时向我们追债，不还钱就冻结我们资产，我们要步七海集团后尘了。我正在去机场的路上，3个小时之后我会到江城。从现在开始你什么都不要说，等我过去处理。孙连胜越想越气，实在气不过就把手机给摔了。你们都干什么？明明都是债主，却都成了孙子，我脑袋都被打破了，你们却要我谅解，连亲爹也这样，实在是太欺负人了。债主们也不跟他废话了，等孙长英来了再聊吧，也不知道是
是谁干的？长汇集团被农行、建行等几家银行追债的消息很快传到了网上，本来还红似的点的长汇集团股价瞬间跌停，没有任何缓冲时间。孙公子，看看你家公司股价吧，年轻人不听劝，总是要被残酷的现实教育的。孙连胜看着长汇集团股价瞬间跌停，心里也是慌的一批，但是话都放出去了，这个时候认输岂不是更没面子？我会在乎吗？谁家公司股票还没跌停过？没见过世面，大惊小怪。李军笑着点点头，不再跟孙连胜废话。3个小时之后，孙长英急匆匆来到现场，债主们一拥而上，劝说孙长英以大局为重，不能让大家刚燃起的希望又破灭了。各位不要着急，我会解决。孙长英拉着儿子走到一个空房间，阿成，没有任何商量的余地，立刻签量解书，这件事就当什么都没发生。老爸在电话里给你说了现在的情况，你这么大的人也懂道理，什么都别说了，去签了吧。孙连胜又气又委屈，连连跺脚。为什么一个 T 字呀？这么多人都帮他，哎。林业正在审问室里面发呆，警察同志走了进来。林业，你签个字就可以走了。孙长英和孙连胜亲自来接我，否则我不走。警察点点头，来到大厅。谁是孙长英啊？林业说要孙长英和孙连胜亲自去接他，他才愿意签字离开。孙连胜气得一跺脚。爸，你看到了没有？他这是有多嚣张啊！他把我脑袋打破了，害得我们家公司股价跌停。现在我不追究他了，他还要我们去亲自接他出来，这是一点没把我们当人看啊！孙总就别计较这些了，大局为重，大局为重。孙长英轻出一口气，对，大局为重，走，我们爷俩就进去请他出来。孙连胜自然不服气，他刚想张嘴说话，什么都别说了，我说什么你做什么，有什么话回家再说。孙连胜到了嘴边的话又给咽了回去，只能乖乖地心，不甘情不愿地跟着老爸一起去审问室。孙家父子来到审问室，林业正靠在椅背上，双脚放在桌子上，吹着口哨，晃着腿呢。看到林业这么悠闲自在，孙连胜就更气了，但是他也不服气，什么都做不了，什么也说不了。林董你好，我是长汇集团董事长孙长英，幸会。孙董好，坐吧，我们聊聊滨江花园城的问题。孙长英顿时惊喜万分，赶紧点头坐下了。七海集团现在的情况你们也都清楚，总之一句话，未来充满不确定性，那可是3万亿的债务，我就是再能赚钱，这辈子都赚不到这么多钱还债，更没有钱去复工复产，这个项目只能一直烂尾下去。我打了孙公子，心里也挺过意不去，反正我债多不怕压身，3万亿都背下来了，再多一点也不怕，我就吃点亏，算是给孙公子的补偿了。我的想法是这样的，长汇集团打8折把占有的项目股份全部卖给七海集团，这样你们的投资就变成了债务，我赚一点钱还一点，说不定我有生之年能还清，最不济你们能收回去一部分资金，总比这个项目彻底烂尾，时间到了之后地皮被无偿收回去，你们300亿投资彻底打水漂要强得多，就算后期有人接盘，按照规矩也得打5折甚至3折，而且还得分给七海集团51%，长汇集团还是血亏。孙董觉得呢？8折一下子就少了60亿，你想什么呢？我们能答应吗？长汇集团是孙董做主还是孙总做主？我爸也不能同意。可以，我同意。孙连胜震惊到张大了嘴巴。爸，你是不是疯了？300亿投资收回来240亿，而且还耽误了2年时间，这亏多少啊？你算清楚了吗？我当然算清楚了，如果这些当投资，可能血本无归；如果成为七海集团的债务，还有回来的可能。不过我有个要求，我希望杨总赚到钱之后，优先偿还这240亿给我们，我就当投资失败，亏的部分也认了。孙连胜赶紧劝老爸别冲动，不能病急乱投医，他们还可以寻找其他投资方接盘七海集团的份额，没到认亏出局的地步。林业哈哈大笑，你要是能帮七海集团找到接盘方，将城市政府和那些债主们也能把你当佛爷供着，他们能想的办法都想了，要不然怎么会让我一个穷屌丝做背锅侠啊？孙董说的优先偿还我无权答应，银行都盯着呢，但凡我说要偿还给你，他们肯定直接冻结划走优先还他们的债务，这是肯定的事情。反正方案我给你们了，你们自己做决定，我要说的事情说完了，走吧。孙长英点点头，起身跟着林业出去了。大厅里立刻热闹了起来。出来了。好了，悬着的心可以放下了，还好不耽误他明天赚钱。哈哈，债主们立刻一拥而上，嘘寒问暖。林董怎么样？没事吧？对了吧？去国宾馆，我请客吃饭。今天表现很优秀，以后再接再厉，晚上一起吃个饭，有事要跟你商量。看到这些债主一个个对林业是点头哈腰，极尽谄媚。孙连胜又气得肝疼。马德，欠债的还能有这种待遇？我也到处借钱不还，我也要当大爷。操！这就像阿三国的人一样，他们觉得龙国人行，他们也行。多谢各位债主大大关心，其实我真的很想被拘留，要是能被判刑就更好了，里面包吃包住，生活规律，不用每天一睁眼就要为3万亿发愁，对现在的我来说绝对是最好的选择。林董说笑了，里面哪有外面舒服啊？走，今晚你什么都不用考虑，交给我们来安排。现在去国宾馆吃饭，吃完饭去唱歌，唱完之后去洗澡按摩，明天起来保证你神清气爽。大厅里满堂大笑。我可没钱请客啊。我们请，说了你什么都不用考虑，只管享受就行，一切都交给我们来安排。走。林业在一帮债主的簇拥下离开了。
没人去管孙家父子俩。原来建寨部还有这么多好处。这时，张雷点头哈腰走了上来。董事长好，我在国宾馆订了包厢，我们现在就去吃饭吧。孙长英摇摇头，我不去了，我要回宾馆联系股东们开个视频会议，你们去吧，吃完早点回来。孙长英还是想接受林业提供的方案，把投资变成债务。虽然不知道什么时候能收回债务，但是总比投资打水漂来的好。江城国宾馆餐厅大包厢里，林业和债主们觥筹交错，非常尽兴。林董，我得向您道歉，我就不该怀疑您的能力。要是批给您10亿贷款该多好！今天您的收益就是4亿，而不是4000万。来，这一杯我敬林董，希望林董别见怪。李行长客气了，其实就算你们批给我10亿，我也没法全部用来买那2只股票。算了，不说了，喝酒，喝酒。我也非常惭愧和自责，一下子就害得林董少赚几个亿。这一杯我敬林董，保证以后不犯这样的错误了。随后，农行行长王报国、建行行长张秋明、江发银行行长刘海也都先后起身，以自责和道歉的名义给林业敬酒。酒过3巡，饭过5味，李军等人对视一眼，立刻拿出来准备好的贷款合约。林董，我们想补齐10亿贷款给您，您签个字，明天就能到账。不行，我不贷款，我还要给七海集团偿还3万亿债务，不能再自己背贷款了。不是以您个人名义贷款，以七海集团名义贷款，您签个字，明天盖个章，资金立马到位。目前来说，林业也没有更多投资项目，仅仅是股市而言，10亿资金太庞大了，根本就用不完，顶着高额利息放在账户里也太不明智了。而且林业现在有做空必成技能，根本不需要新资金也能操作股票。不要，利息那么贵，要那么多贷款不划算。林董多虑了，你看你这么辛苦赚钱还债，我们哪能收利息呢？1分钱利息都不要，你尽管拿去用。几位行长赶紧给其他债主使眼色。林董，您就收下吧，真要是用不到，您再还给他们，反正又不要利息。对，您尽量找项目投资，实在没好项目就放着，反正没利息，您不要有心理负担。来，我们一起敬林董一杯，请求林董一定要收下这笔贷款。债主们立刻一起举起酒杯，等待林业回应。这什么世道啊？已经负债3万亿了，还要连哄带骗要人继续贷款。唉，行吧，那就感谢各位行长的信任了。来，大家一起干了这一杯，干完了去接着洗澡按摩。债主们立刻开心地端起酒杯，所有人一饮而尽。林业在5位行长带来的贷款合同上签了字，随后所有人一起去洗浴中心了。海阔天空洗浴中心泡澡后，哎呦，李行长，你们都在啊！难得遇到这么多老总和行长一起过来洗澡，真是我们海阔天空的荣幸。各位老总和行长多捧场哈！那我们就不客气了，多谢林老板了。林董，来包块西瓜。这位老总怎么称呼？第一次来我们海阔天空吧？我叫林业，现在是七海集团的董事长。您就是七海集团新任董事长啊？您来的可太是时候了。王七海之前在我们这里请客洗澡按摩，一直都是挂账，现在还有100多万没结呢。林董，您看能不能帮我们结算一下？毕竟也不多。卧槽，王七海这老王八是真的能享受啊！洗澡按摩都能挂账100多万，这不得每次都得好几个技师一起上大活。如果是王七海个人名义挂账，我们不承担。那肯定不是他个人名义，他每次都是以招待客户为名义消费，一直都是公账结算。我有证据可以拿给林董看。林业摆摆手，不用看了，没钱还不了。李青山自然不肯放弃，他刚想再纠缠林业，李军等人上前把他拉开了。李老板过来吃西瓜，我们这些都是七海集团的债主，您想要债的排队。没错，不能插队呀。林业靠在池子上放松身体，这时系统发出了提醒：宿主拒绝还债给海阔天空洗浴中心。系统奖励宿主1条烂尾楼消息，保利地产和万科地产为了保证自家楼盘的销量和质量，决定联手接盘尾城和陈万烂尾盘，宿主可以放心捡漏。这次没白来洗澡，几家银行给的那10个亿有投资项目了。上午9点，林业和5位行长一起来到了七海集团投资部。林业昨晚签的贷款合约盖了章之后，行长们立刻打电话命令下属放贷给七海集团投资部账户。行长们满意的离开了。5位投资顾问走了过来，林董，您运气真好。炒股本来就靠运气，专业技术要是真有用，每个人都能把股市当成 ATM 机了。林董说的有一定道理，但是每个人的运气都是有限的，没有人能一直运气好，所以该学的专业技术还是要学。我们行长说了，如果林董允许，我一天24小时跟着林董，希望我可以教林董一些专业知识。那我有困难，你们会帮我吗？5位美女立刻点头以示回应。OK， 那你们跟着我吧，快开盘了，开工！林董，您真是太厉害了，慧眼如炬，一下就挑中2个重组股，咱们这一笔投资至少能有5倍收益。基草物六，这笔投资我们不要太贪心，股价上3块就出货，并且融券做空，能做空多少就做空多少。此言一出，所有人又愣住了。林董为什么要这么操作？各家投行和机构都预测停牌之前能涨到10块，我们对这个估值打个5折，那也能等股价来到5块的时候再逐步出货啊。这2个是没改龙头股，肯定会有很多资金炒作。您在最低点买到了他们，为什么不多赚一点呢？如果他们重组失败了呢？不可能，昨晚西山省国资委还有国家发改委等都发了消息，支持鼓励煤炭行业并购重组。想当年龙国北车和龙国南车合并，造就了多少富豪呀！林业受地球上的思想影响，还是觉得人类应该发展新能源，
煤炭这种不应该再大力发展，只用来发电和做工业品原料就行了，不应该再让那么多煤炭股票上市，是应该退市一部分。所以林业想把做空必成用在那2只煤炭股票，这样他就可以吃一波上涨的收益，再吃一波下跌的收益，赚个5倍就行了。这个没法跟你们说。总之我研究了一晚上之后，认定这2家公司不可能重组成功。啊，您昨晚不是跟几位行长去洗澡按摩了吗？您跟谁研究一晚上？这个黄威真是不懂事，年轻人缺少历练，说话不分场合。我觉得林董这么说肯定有他的道理，他不可能冲着亏钱去投资。开盘了，龙国新煤和神华煤矿涨停了，封单都有10亿股以上，很稳。几位行长又给了我们10亿资金，我们要想办法花出去。来，准备挑股票。陈超立刻亲自操作，把跌得最凶的股票展示出来给林业看。林董，您该不会还想买跌停股拼地天板吧？林董，您不可能每次运气都那么好，股票不是这么玩的，真的。我们几家银行凑了10亿给您，您要是还这么玩，明天开盘再下跌5%，您这2天的收益就全跌没了。没错，您能买中那2只重组股，肯定是传说中的新手大礼包。你不能把这个当成日常操作方法呀，算我们求您了，咱们好好买，行吗？虽然这几位投资顾问说话有点多，但是也不能怪他们，毕竟从专业角度来说，林业这种操作方法确实太胡闹了。他们奉命过来做林业的投资顾问，自然要尽到提醒义务。你们也算是在尽忠职守，我不怪你们，但是要我听你们命令，我也不愿意。要不我们打个赌，如果我们买了之后又涨停了，你们就回去带上个人物品搬去别墅跟我一起住，晚上每个人都要穿上黑丝跳舞给我看。如果我买之后股价还是封死跌停板到下午收盘，从今以后我听你们的命令怎么操作，如何？23岁大小伙看个美女穿黑丝跳擦边舞，很合理吧？毕竟人都是饱暖思淫欲嘛。正常需求没什么可耻的。5位投资顾问表情各异，有轻咬住唇害羞的，还有撅着嘴不服的，还有一脸凝重思考的。赶紧做决定啊！等下有资金打开铁定板，你们可就错失一个能拿捏我的机会哦。 5位投资顾问赶紧围在一起，小声商量了起来。你们怎么看？我反正是不相信他能每次都那么好运气。我也不相信，如果靠运气就能把股市当成 ATM 机，那我们寒窗苦读20年不是浪费时间吗？那就跟他赌，谨防他耍赖。我们要跟他签下字据，只要他以后听我们的命令，不说一定能挣多少钱，至少不会把本金给亏光了。没错，要他签字据，免得他输了不认账。 5位投资顾问商量好之后，一本正经的来到林业面前。我们商量好了，可以跟你赌这一把，但是我们必须签下字据，写清楚赌约，免得有人输了不认账。哎呦，还有主动制造证据的输家呢，那必须得满足啊 ！Come on， 谁怕谁啊？很快，林业跟5位投资顾问签下了字据，林业还拍了一张照片，免得他们等会耍赖，把字据给吞了。阿超转入3个亿进证券账户，分成6份，买入跌幅榜第1至6名，各买5000万。 同志们，干活！1组买入前3个，2组买入后3个，直接大单买入，立刻操作。操盘手们立刻按照要求操作，没要多大一会儿，3个亿就砸了出去。所有人都盯着这6只股票盘口，看看是否会有异动。5分钟之后，1号股长城燃气出现异动，有大资金在快速吃货，眨眼之间就把股价从跌停拉到了涨停。林董，1号涨停了，您太牛了！操盘手们也都激动地议论起来，个个都在称赞林业牛逼。5位投资顾问眉头紧锁，不过他们还是觉得林业不可能运气一直好下去。急草物六，林董运气还在啊。 不过我不相信你的运气能一直好下去。我专治各种不服。话音刚落，2号股龙信国安出现异动，2分钟不到从跌停来到了涨停。操盘手们激动的鼓掌叫好。林董又涨停一个，刚才我查过了，1号涨停的原因是欧洲局势不稳定，油气价格上涨。本来长城燃气违规披露，肯定要吃3个左右的跌停的，但是受油气涨价消息刺激逆转了。系统的奖励果然牛逼，总能找到各种上涨理由。他是不是提前收到消息了？气死个人了！ 感觉我学的专业知识都没用。龙信国安被股东申请破产重组了，法院那边批准了。哎，他运气怎么就那么好？为什么每次都能提前知道这些消息呢？他明明就坐在我们面前，而且直接锁定跌得最凶的6只股票，按理说应该不存在提前做工作或者打听内幕消息的可能呀。这时，3号和4号同时启动上涨，这2只股票就像在比赛谁更快涨停一样，一条直线就拉上去了。随后几乎同时封死涨停板，陈超哈哈大笑。林董，您就是股神，巴菲特来了都得叫您一声爷。还剩下5号和6号没动，哎，不对，5号动了，5号也来了。 快拉快拉！凡是受利好消息刺激上涨的股票都有一个特点，那就是涨特别急。只要主力想拉涨停，肯定是一条直线拉上去，不会给散户买入的机会，后续还会有几个涨停。如果股价起起落落，那就不用怀疑了，主力信心不足，借利好出货。5号同样是一条直线拉到涨停板，可以肯定后续还会有2到3个涨停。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涨停5个了都，他运气不能这么逆天吧？ 别急，还有一个嘞，只要没有全部涨停，就算他输，我就不信了。光凭运气瞎蒙蒙对这么多。 话音刚落，赵静就张大了嘴巴。此时，6号股票买单逐渐变大，依然是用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吃掉了跌停板上所有买单，之前迅速直拉涨停。办公室，口哨声、掌声，操盘手们全都站起来，大家都一脸崇拜地看着林董，您太厉害了，不到半个小时就全部涨停了。收工，阿超下班。陈超兴奋地点点头。同志们，下班了！员工们高举双手欢呼起来。林董万岁！
林总，要不你快回来吧，要不然这一天半个小时就下班，我工资拿的有点不踏实。现在没事做，早点下班得了。等投资部恢复正常，你们加班的日子多着呢。对了，明天放假一天，明天我有其他事要做，你们也别来了。那我安排几个人值班，万一破板或者下跌了，我们也好及时出货。林业摆摆手，完全不用，我不出货，股价只能一直涨，你们放心休假吧。你怎么那么自信？你不出货，股价就会一直涨啊？想知道晚上穿上黑丝跳的让我满意，我就告诉你为什么。员工们都一脸八卦的笑。黄威撅着嘴白了林业一眼，没有说话。林业挥挥手走了，员工们赶紧跟他告别。林董再见。林业走出投资部办公室，5个投资顾问磨磨唧唧跟在后面讨论。这个世上怎么会有这么好运气的人啊？那我们怎么办呀？这要便切跟他做，还要穿黑丝跳舞给他填吗？那不然怎么办呀？字据还在他手里呢。哎，怪我就不应该出主意跟他签字据，这下好了，反而成了我们没法否认的证据了。我们这算不算亲手把自己推进了火坑？5人互相看了看，随后都无奈的低下了脑袋。你们别跟着我了，回家收拾东西去吧，多买点黑丝，白丝其实也行，我个人审美比较宽泛，都能欣赏得来。5位投资顾问恨得攥紧了拳头，但是愿赌服输，他们只能照办。林业还没离开投资部，长汇集团董事长孙长英给他打了电话。喂，林董，我们接受你的方案，我们投资的300亿资金打8折，当成债务给七海集团，但是我们需要一个补充协议，如果七海集团倒闭清算，这个项目的全部份额抵债给我们，行吗？林业自信可以把庞大的七海集团收到自己手中，不可能有他破产清算的一天，所以这个补充协议可以签。可以，过来签协议吧。行，下午3点，我带队去七海集团签协议。林业去了地产部，来到了负责地产业务的副总裁张劲松办公室。张劲松慌忙起身迎接林业，还把自己的位置让给林业坐。林业摆摆手，我就不做了，跟你说完就走。下午3点，长汇集团董事长会带队过来签约，将他们持有的滨江花园城项目份额打8折算作债务交给我们。林董，这么做不明智呀！项目烂尾，我们双方投资失败，您以债务的形式收过来，那所有压力和后果都是我们承担了，直接赚他们60亿，划算啊！我这叫抄底，不叫投资失败，路要一步一步走，不要着急啊！你怎么知道下个路口会不会柳暗花明呢？退1万步说，我们都已经背着3万亿债务了，也不差再多这200多亿。哦，对了，长汇那边的条件是，如果七海集团破产清算，这个项目全份额给他们抵债，这一条写进协议里面，按我说的做，反正我是最后的责任人，只要你们按照我的意思做，你们永远不用背锅。张劲松点点头，好的，林董，我知道怎么做了。林业点点头，下班回家。下午3点，林业和孙长英签了2份协议，七海集团以债务的形式作价240亿，得到长汇集团持有的49%滨江花园城项目股份。孙董，恭喜贵公司脱离苦海啊！我脱离个屁！你们七海什么时候能还债都不知道呢？哎，你好好经营七海集团赚钱，早点把这240亿还给我们。旁边的孙连胜现在终于明白，为什么那些债主都惯着林业了。他现在也希望林业能尽快赚到钱还给长汇集团。林业心态特别好，债多不压身嘛。哈哈，一定，那我就不送孙董了，慢走。孙长英点点头，带着团队离开了。轻轻松松忽悠了60亿，美滋滋啊！身上没钱是不行，总不能天天去白吃白喝。林业来到财务部，预支了这个月的工资3万块。林业给陈曦发了一条消息，约他出来把钱还给他。晚上8点，林业和陈曦在梦龙酒吧门口碰面。林业笑着把陈曦借给他的钱还给他。其实林业有想过，等他主动要债的时候，在他身上刷个奖励。不过想想他生活那么困难，就算了，还是主动还给他吧。其实你不用那么快还给我，我唱歌是日结，能养活自己，你留着吃饭吧。你是男人，身上没点钱不行的。谢谢你的好意，我今天预支了工资，够我吃饭了。你进去吧，我就不耽误你工作了。陈曦点点头，冲林业挥了挥手。林业转身走了，陈曦赶紧追上。我看到七海集团招聘信息有在招董事长秘书，那个是给你招聘秘书吗？林业点点头，对，我急需要一个秘书。怎么，你有兴趣？陈曦轻轻点点头，我确实有想法，我想做你秘书，但是我怕做不好。没什么难的，平时就是给我泡杯茶，接听电话啥的，做好我吩咐的工作就行。七海集团现在名声臭得很，招聘广告发出去都没人投简历。陈曦是正儿八经本科文秘专业毕业，让他试试也不错。那我明天去应聘试试。明天我不上班，现在给你面试吧。请问我和吴彦祖相比，谁更帅？肯定是你更帅。OK， 老板就需要你这样的秘书，恭喜你被录用了，明天就可以上班。哦，对了，我明天不去公司，你直接来别墅找我。OK， 这么简单就录取了？本来就很简单，是你想的太复杂了。我去吃饭了，你进去工作吧。陈曦开心地点点头，挥挥手跟林业告别。好巧不巧，这一幕正好就被孙连胜等人看到了。林，看到没有？收钱的，现在你对他死心了吧？郭海在一旁煽风点火。张涛，亏你把她当成女神看待，没想到她就是个出来卖地鸡。张涛咬咬牙，没有说话。孙连胜笑着抽出一叠钱递给张涛，装出一副义愤填膺的样子。兄弟，这些钱你拿着，去完成你的梦想。既然他是出来卖的鸡，你就给他钱就是了。这几天你也跟着我们见识了那些女人的德行，只要给钱就行。陈曦本来就是卖的，你给他足够的钱，他肯定会愿意跟你睡觉。孙连胜笑着拍了拍张涛。行了，不说了，进去喝酒。我明天就回北疆了，今晚必须喝个尽兴。4人走进了酒吧，开了一个卡座开喝。不多时，陈曦上台唱歌，一曲唱罢，台下的客人都
张涛站了起来，摇晃着手里的钞票。我要点歌，来一首8连杀，这些钱都是你的。不好意思，不会。张涛拿着钱冲向舞台，随后就把钱扔到了陈曦身上。老子有的是钱，这些都是你的，你不是出来卖的吗？装什么高贵呢？是不是觉得钱不够？没关系，我可以跟我老板借钱满足你的要求。这一脸轻蔑的样子，让人看了想打他。所谓因爱生恨，应该就是张涛这个样子吧。经理刘瑞赶紧跑了过来，不等他开口说话。刘经理，你们梦龙怎么请一个出来卖的小姐驻唱啊？给大家看看，我刚才不小心拍到了她与人交易的画面。张磊把他刚才偷拍林烨给陈曦钱的画面翻出来给周围的人看，周围的人立刻跟着起哄。哎呦，还真是的啊，这是提前约好了，等会下班就去酒店找人家嘛。我靠，看这个厚度，至少得2、3千吧，这根本不是哄抬 X 价吗？靠，我以为他长得像刘天仙，也跟刘天仙一样不食人间烟火呢，搞半天是个给钱就行的呀，2000就2000吧，我也想试试。你们别胡说八道，我报警了。别报警啊！你一个座机的还敢报警？我怎么就那么不信呢？陈曦的哭声通过麦克风传遍了整个酒吧。你们到底想干什么啊？太欺负人了！呜呜！就在这时，林烨和酒吧老板刘辉笑呵呵地走了进来，正好听到了陈曦的哭声。刚才林烨去吃饭，遇到了刘辉，刘辉强烈邀请林烨来坐一会，没想到就看到陈曦被一群人欺负崩溃的画面。刘辉看了林烨一眼，怎么回事？谁在这里闹事？所有人都看了过来。酒吧的音乐关了，灯也打开了。陈曦看到林烨的身影，立刻就放声大哭起来。林烨看向了孙连胜，孙连胜立刻摆出一副无辜的样子。别看我，不是我。林烨顺手拿起旁边桌子上的一瓶酒，笑眯眯地走向孙连胜。孙连胜顿时慌了，你干什么？真不是我，你别太嚣张啊！上次我已经放过你了，你这次再敢打我，我保证送你去坐牢，谁来说情都没用。张涛立刻挡在林烨前面，是我干的，你有种冲我来！别动，不然整死你！张涛被吓到了，没敢挣扎。很不巧，你们几个在外面鬼鬼祟祟的时候被我看到了。张涛手里的钱就是你给的，你说这是跟你没关系？你觉得我会相信吗？看着我，立刻滚出江城！以后没有我的允许，不准踏进江城一步，不然我见你一次砸你一次，听到没有？听到没有？能记住吗？大声点，我听不到。能记住，能记住。你赶紧放开孙总，不然你没好果子吃。你终归只是一个背锅侠而已，别以为你真的有什么通天的背景。真以为孙总怕的是你吗？没有那些债主瞎掺和，你算个什么东西？林董，冷静，冷静，再砸会出人命。放心，我心里有数，我又不傻，做事会留分寸。你不要太过分，真把我砸出大问题，那些债主联手也保不住你。林烨，别打了，别打了，真打出问题就麻烦了。谢谢你帮我出头，够了，够了，我现在就辞职，以后不来驻唱了。我的目的还没达到，岂能说算就算了？我心里有数，你放心吧，去一旁看着就行。我看张磊和张涛很不爽，左手这个瓶子砸张磊的脑袋，右手这个瓶子砸张涛的脑袋，你照办，我就让你离开，不然我们就在这里耗着。你敢向任何人求救，我明天就做空长汇集团，直到他退市。孙总，别听他放屁，你赶紧给董事长打电话，我就不信董事长收拾不了他。没错，孙总，你可是长汇集团公子爷，他一个背锅侠凭什么这么欺负你啊？张总打电话叫人，新仇旧恨一起算，必须让他认清楚谁才是真正的豪门。你俩来扶我一下。你立刻离开江城，以后没有我的允许不准再来，不然我真的见你一次打你一次。还有啊，既然你认为自己是豪门，那你就做好豪门公子爷该有的事情，跟着这帮瘪三做偷鸡摸狗、男盗女娼的事情，早晚有你踏马付出代价的时候。刘总，陈曦辞职不做了，给他结算工资吧。刘辉点点头，招呼经理给陈曦结算今晚的费用。喂，林董，你到底什么意思？为什么又把我儿子脑袋打破了？你真把我们当狗看待啊？操！你儿子带着几个瘪三当众羞辱我的秘书，他不欠揍吗？之前我说过他再敢当面骂我，我还敢砸他。那天在派出所，他当着我们所有人的面骂我了，我当时没打他，现在补上，是不是很合理？好，真没把我们当人看呀。林董，我知道现在债主们看到你能赚钱，一个个都把你当祖宗供着，但是我跟他们不一样，我不需要把你当祖宗供着。你以为我为什么要跟你们签订那个8折转让协议？听孙董这话的意思还有阴谋啊？说来听听，什么阴谋啊？别的债主跟七海集团之间没有协议，他们必须等你赚到钱还钱给他们。可是我们长汇集团不一样，你要是死了，七海集团立刻进入破产清算程序。按照我们之间的协议，滨海花园城项目就要全额给我们抵债，到时候我们把七海集团那一份拿出去抵押或者便宜卖了，一下子就能解决我们的资金问题。所以对我们来说，你死了是最好的局面，你说对吗？呵呵，很好笑吗？还是用笑声来掩盖自己的慌张？哎呀，这都被孙董听出来了，我确实是在用笑声掩盖自己的慌张。要不你跟我要债吧，我立刻卖资产还给你300亿，行吗？知道怕了就好，关键是你能做主卖资产吗？可以试试吗？我的命对他们来说还是很重要的，你说呢？行吧，那你就试试吧，尽快还给我300亿。不还，凭本事忽悠来的债务，为什么要还？不是，这人图什么？大晚上的闲得无聊，在这里逗闷呢？宿主拒绝还债给长汇集团，系统奖励宿主宗师级8级拳，立刻生效。林烨脑海里出现了无数小人在练习8级拳的动作招式，几秒钟之后，一切恢复了正常。这个奖励好，确实需要有点防身的本领。你是不是有病？你是不是有病？我看你就是有病，还病得不轻。是啊，你有药吗？好，你给老子等着，你等着。怎么了？是不是张磊打的？他威胁你吗？不是，他那种小角色还不配威胁我。吃吧，早点吃完，我送你回家。那我明天直接去你住的别墅报到吗？对，我明天要出门办一件很重要的事情，
你8点之前一定要到。晨曦赶紧点点头，加快吃串的速度。带着你跑不过他们，还不如省点力气对付他们呢。你躲进人群里，我来应付他们。各位老总，我们小本生意，经不起折腾，求你们手下留情，别在这里打架。我们上有老，下有小，白天要照顾老人和孩子，就指望夜里摆摊挣点钱。打坏你东西，照单全赔，不相干的人都躲开，等会见你们一身血，我们可不赔你们衣服哈。张磊和张涛脑袋绑着纱布，看着很搞笑。你们要不要送的这么及时啊？我来找你报仇了。兄弟们，就是这孙子，往死里弄，一切后果有孙董担着，放心大胆的干。林烨，小心啊！这是8级拳，我在电影里看过，但是感觉比电影里演的还要刚猛很多。我去，真的是一拳一个小朋友啊！吾有8级顶乾坤，果然名不虚传。没想到我们这个时代还有人能把8级拳打得这么好，我以为传统武术都只是花架子了呢。这也太帅了！我要是会这种武功，我他喵的出门都得横着走，谁敢多看我一眼，我就找他练练，必须让所有人都知道我会8级拳。1个月几千块钱，玩什么命啊？别打，别打，是孙董命令我来的，我奉命行事，别打我，要打去打孙董，他才是主谋。回去跟孙长英说，我一定会找他报仇。好的，好的，我一定会把林董的话转告给孙董。那你能别打我吗？以后别纠缠晨曦了，他现在是我的秘书，你耽误他工作，会坏了我的事。好的，好的，我再也不敢纠缠他了。给老板赔钱，你就可以走了。张涛赶紧把身上的钱都拿了出来，扔到旁边的桌子上，就以100米冲刺的速度跑了。林烨，你真厉害！哇塞，那么多人一起上都不是你的对手哎，你当年上学的时候怎么没表现出来呢？也没机会表现呀。走吧，送你回家。晨曦点点头，去向老板娘结账。不用了，算我们请你们吃了，还有刚才那个人给的钱，你收下吧，我们不用赔偿。那这些钱就算是我们的烧烤钱了，多余的部分算是我给你的小费。明天就把这里退了吧，我叫后勤部给你安排一间公司宿舍，或者你方便的话，可以搬去别墅住，那里房间多，也方便你为我提供服务。啊，提供服务？看这表情是误会提供的服务内容了。工作服务，工作服务，不需要你提供其他服务。慢点，摔坏了可不算工伤。讨厌，你赶紧回去吧，开车慢点，注意安全。林烨笑着上车开回别墅，5位投资顾问提着包，拉着箱子，正在门口气鼓鼓的等着。各位靓女，晚上好，不好意思，路上出了点事，耽误了点时间。大哥，这叫耽误点时间？我8点钟给你打电话，你说正吃饭呢，吃完了就回来，我就赶紧过来了，结果现在快12点了你才回来。孙长英那个杂毛找人告我，幸好我身手敏捷，才能全身而退。换一个人面对20多个人的围攻，肯定得完蛋。20多个？你以为你是李小龙吗？切，不信拉倒，我去洗澡，你们准备一下，等会我洗完出来要看你们穿黑丝跳舞。但这都12点了，你还要看跳舞？是啊，有什么问题吗？我每天上班那么辛苦，看看擦边舞蹈怎么了？每天半个小时不到就下班，这也叫辛苦？你确定现在看完还能睡着？你当我10几岁就阅片无数失败练的？尽管放马过来。5位投资顾问很是无语，不过他们也懂得愿赌服输的道理，既然输了就得兑现承诺，跳就跳吧。于是林烨就沉浸欣赏舞蹈上了。你们去睡觉吧，我有点事要做。 5位投资顾问互相看了看，随后都捂着嘴笑了起来。王启海的生活太好了，我爱上这种生活了。哎，其实也就那么回事，男人还是应该以事业为重。专业点，专业点，专业点，我是秘书，不应该胡思乱想。你来了，还没吃饭吧？一起吃吧，吃完就出去办事。给你们介绍一下，这位是我的新秘书陈曦，这5位是银行给我安排的投资顾问，你们几个自己介绍吧。赵静等人笑着走了上去，向陈曦介绍了自己的身份。吃早饭后，不错不错，你这立刻就适应身份了吗？上班第一天，当然要表现积极一些，这样才能让老板满意吗？林董，我们去哪里？去伟城陈万。陈曦点点头，设置好导航路线就出发了。林董，我们去伟城陈万干什么？你这问的，去楼盘当然买房子了，还能干什么？啊，买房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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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干买房子？不是，我亲爱的林董，您确定没有说错吗？伟城陈万可是2位楼啊！我这么大的人了，要买房子还能搞错楼盘名字吗？你不会是要拿我们几家银行凑的10亿去买吧？给你点赞，恭喜你猜对了。我反对，虽然我知道你不可能接受我的意见，但是我还是要明确表示反对。反正我投资都是拼运气，感觉来了就买。你们可以表达反对意见，不过最后还是我自己做决定。我觉得林董敢这么玩，肯定有他的道理，我们默默支持就行了。赚了钱，他肯定会给我们更好的福利；亏了钱，他也不会让我们承担责任。哎呀，不愧是我挑中的秘书，实在是深得我心。等会就去帮你搬家，你也搬到别墅来住。好的，多谢林董。喂，李行长，林董要拿那些钱去买伟城的烂尾盘，他居然要买伟城陈湾的烂尾盘呀！我们表达了反对意见，但是他坚持要买。几位投资顾问分别向各自的行长说明情况，如果林业的投资亏了，行长们就不能怪罪他们了。打工人就是这么难，不求有功，但求无过。喂，林董啊，你这股票玩得好好的，怎么不玩了呢？我们凑钱给你是想让你去股市大展身手啊。股市赚钱太慢了，我想赚一波快钱。啥玩意？你跟我讲你买烂尾盘是为了赚快钱，你真是活的啊！房地产投资周转周期长，你把剩下的那点钱砸进去，不知道得等多久才能回收资金。最要命的是你选了一个烂尾盘，可能永远都收不回来资金。我就搞不明白了，七海集团已经有那么多烂尾盘了，你还去买别的公司烂尾盘，你到底是怎么想的呢？我的好大儿，
你别急啊，你要是知道为什么，你也能赚快钱了。我们不要看过程，说好的结果论英雄嘛。各位行长不要紧张，我有预感这笔投资一定会暴赚。林董，要不再考虑考虑吧？伟成、陈湾真没救了，我跟政府部门打听过了，没有任何头绪。那7个亿买股票拼运气多好呀，何必扔进去买烂尾楼呢？林董，你要买伟成大的烂尾盘，你做慈善吧。林董，您要是想做慈善，买我们城投开发的月湖天柱吧，未来升值空间很大，我保证保质保量如期交房，没必要去便宜伟成啊。林董，你看我们刚燃起一点希望，你别又给浇灭了呀。我早上经过伟成那个盘的时候，还看到业主们在维权呢，他们想逃都逃不掉，你还上赶着往里面跳。林业可没时间去解释什么，他始终坚持结果论。你们也是来维权的业主吗？我们是来成为业主的。你们是来买房子的？没错，我看这家楼盘烂尾了，这么多业主血汗钱打水漂，作为同胞我于心不忍啊！我特意跟银行贷款几个亿来解救他们，我要买这个烂尾盘，给伟成资金复工交房。多新鲜啊！还有上赶着买烂尾楼跳火坑的，活了几十年第一次见到。正所谓我不入地狱谁入地狱？为了解救这些可怜的同胞，我牺牲自己又何妨？林董，你也太能忽悠了，把他们都说得愣住了。哈哈，反正解释也不好解释，顺口胡诌呗。拿出你们的演技来，怂恿业主们继续闹。我去找他们经理谈价格去，我不给你们暗示，你们就一直闹下去，但是不要有肢体上的行动，只要哭一哭，讲述一下自己的悲惨就行了。可是我们没买这里的房子呀。你这小脑袋瓜子怎么转的那么慢？这么多人，他们怎么知道你们是不是真的大院种业主啊？我都说了让你们拿出演技来，还不懂什么意思吗？哦，知道哦，你轻点，好疼呀。下次一定轻点。那我进去了，你们看我和伟成的经理走进售楼部，你们就开始闹，明白吗？周总，我要买房子。现场立刻安静了下来，所有人的目光瞬间都落在了林业身上。听听，买房子这么小众的词竟然会出现在这里。这位老总刚才说什么？你要买房子？是啊，怎么你们这里不卖房子吗？卖！这位老总，这边请，我们进去谈。小伙子，你是外地来的吗？这个盘烂尾了，你现在买房子不等于把钱扔水里吗？哎呀，李警官，您不能这么说呀！好不容易来一个冤大有权人，你不能给我赶跑了，麻烦你们帮忙维持秩序，我进去跟这位有眼光的老总好好聊聊。谢谢警察同志提醒，我就想买烂尾楼。托呗，绝对的托儿，太可恶了，不给我们解决问题，却找托儿来骗我们。伟成还我血汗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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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您就是七海集团新董事长林董啊，敌人伟成集团专管营销的副总裁周文昌，幸会。周总不用客气，我们直接谈正事吧。七海集团的情况你也知道，他们给我一笔钱就让我赚钱偿还3万亿债务，你说那怎么可能啊？我要是有那个本事，也不会为了100万就被王七海忽悠做了七海集团的法人，背上这么大一口锅。所以我准备破罐子破摔，这些钱我全他妈拿来买你们的烂尾楼。他们不认我好，大家都别想好。我爷爷奶奶爸爸妈妈姥姥姥爷拿出了他们所有的积蓄帮我买了伟成的房子，现在却烂尾交不了房，他们现在全都气得住院了。我在医院里照顾了他们一晚上，天亮就过来维权了。如果房子不能交付，我们全家7口人都不活了，我们就来这里自焚。我去，也太拼了，我们怎么办？他都这么拼了，我们要是没点行动，林董肯定会找借口说我们。来吧，不就是比惨吗？谁不会啊？我爸妈的棺材本都给我了才凑齐首付，结果楼盘烂尾了，我还得还房贷，我已经大半个月没吃过肉了，真不给人留活路了啊！我白天上班，晚上去夜总会陪酒，我牺牲自己的灵魂啊，换来的却是烂尾，我怎么活啊我？周总，看样子你们楼盘确实害人不浅啊！大家冲着伟成的品牌买了你们的房子，结果给搞成这样。没办法，地产行业进入寒冬，大家都不好过。所以啊，我这7个亿对你们来说太重要了，说不定一下子就把你们公司给盘活了。我是个爽快人，5折卖给我，这7亿全给你们。什么5折？不是有林董，咱们都是做生意的，你不能趁火打劫啊！我可不是趁火打劫，我是在帮你们。现在除了我愿意拿出7个亿帮你们，还有谁愿意帮你们？做生意就是这样，有时候就差那么几亿资金能周转过来，公司就能运营下去。没有那几亿资金，公司只能等着破产清算。反正这些钱我是肯定要扔出去的，你不要，我就去左右两边保利和旺科看看。别，林董稍安勿躁，这样我打个电话给董事长请示一下，行吗？你没骗我吧？确定是七海集团背锅侠林业？确定，我看过名片了。再说了，他银行卡都拿来了，是不是真的看看能不能划账，不就知道了吗？现在关键的问题是，他要我们打5折给他，我不敢答复，所以给您打这个电话请示一下。必须答应啊！烂尾的盘能换来7个亿，傻子才不干呢。不过打5折有点狠了，我们毛利只有30%多，你尽量还价到6折，实在不行再给5折。总之这7个亿必须留下，要是放走了，我可不饶你。好的，董事长，我知道怎么做了。林董哪儿去？你看下面维权的业主要打上来了，他们真把我当成你们的托儿，我也得被揍一顿，那我多冤枉啊！不买了，去保利和旺科看看，你们这风险太大了。别，5折，我们立刻签约。你去另外2家，他们都要加价卖给你呢。来，立刻签约，我这里合同和章子都有。27这7栋还没开卖的都给我吧，反正是扔钱，我也不需要挑房间。你也别给我算什么好户型贵一点，不好的楼层便宜一点了，咱就按照1亿1栋的价格计算，行吧？27可以，林董爽快，我们也不墨迹，这7栋都给林董了。签约。我是真的搞不懂，林董到底是出于什么考虑才买这里的烂尾盘嘞？这个盘根本就没救，伟成那边负债率高达90%，已经完全融不到资了，注定烂尾的项目，这7个亿算是打水漂了。唉。
现在也只能期待杨总的运气可以延续到楼市，不然，唉。大家不用这么悲观了，我相信林董不会傻乎乎的真的把7个亿扔进水里，他一定是有什么内幕消息，只是我们不知道，他又不方便讲出来，所以他这么坚持。你们这么担忧，打工人做好自己的工作就行了，没必要操心那么多。还是你想得通透，我们确实就是操心太多了，所以总是这么紧张兮兮。可是不操心不行呀，真要是亏光了，行长肯定会骂我们，我们的职业生涯可能都到头了。大家安静，听我说，我是伟成集团董事长李长青，靠着我的强大人脉关系，终于找到了一个大客户，他已经花7个亿买下了我们还没有开盘的2期项目中的很多房子。你们想想，能拿出来7个亿的人会傻乎乎的买烂尾盘吗？再不济，有了这7个亿，我们公司就可以恢复正常经营。大家真的不要担心太多，我们肯定能复工交房。放你妈的屁！当我们都是傻子吗？这种话也能信？你别以为找一个托儿过来演戏，我们就会被你们给骗回去。今天不把问题解决了，谁来都不好使。我他妈的几代人心血都在这里，房子不能交付，我死都死在这里。实话跟大家说了吧，买我们房子的是七海集团新任董事长林业林董，他拿着银行给他的启动资金来买我们的楼盘，你们觉得他傻吗？他不傻怎么会做接盘侠？就是啊，但凡脑子正常一点也不能做七海集团的法人啊。口说无凭，你叫他出来跟我们对峙。对，你让他出来对峙。董事长，这位就是林董，林董，这位是我们集团董事长李长青，李董。林董，幸会，幸会。久仰大名，如雷贯耳，今天终于见到你真人了，果然英雄出少年啊！李董就别寒碜我了，我不过是个背锅侠吧。你们忙着吧，我就先走了。林董，稍等，稍等。你看这些业主都不相信我们能解决问题，你能不能帮忙说几句好话？拜托，拜托。哦，小事，小事。大家好，我是七海集团董事长林业，我确实在这里买了7栋楼，这些箱子里面都是合约。哦，付款凭证也有，展示给大家看一下。大家好。你骗谁呢？七海集团的项目都烂尾了，你有钱不去复工，你来买伟成的烂尾房，你觉得我们会相信吗？七海集团项目烂尾是王七海经营不善，跟我没有关系。我现在要投资赚钱，让七海集团的项目复工，自然要搞一些回报率高的项目。这么热的天，没必要在这里喊了，大家回家等着升值就行了。还升值？我儿媳妇因为这房子烂尾，都不愿意嫁给我儿子了。我现在就想着房子能交付，还想什么升值啊？大爷，那要恭喜你们双喜临门了，房子马上升值，还让你儿子看清楚一个不爱他的女人。哎呀，不愧是敢背锅3万亿债务的男人，心理素质真是强大，我就不敢像他这样张嘴就来啊。黄市长怎么带着他俩来了？难道？糟糕了，好像中计了。大家稍安勿躁，听我说，听我说，我们知道大家买一套房子都不容易，一直在积极的寻找解决办法。我给大家介绍一下，我左手边这位是保利地产董事长霍秋燕女士，右手边这位是万科地产董事长于洪亮先生。2位董事长特地从深圳赶过来跟我们谈了，2家公司准备联手收购伟成、晨问项目。我现在就是带着2位董事长来现场视察的，请大家好好表现，别把2位董事长给吓跑了，行吗？小伙子，你有内幕消息啊？哈哈，大爷，话可不能乱说，我可没有内幕消息，我纯粹是来亏钱了，根本想不到会有大公司来收购。刚才说那些话也只是帮李董忽悠你们别闹了而已，可不是我有什么内幕消息。你说这话，你自己信吗？我信，反正你们信不信，这都是我给的答案。林董，你也在啊？你也买了这里的房子？是啊，一大早就过来买了7栋，我这还没离开呢，你们就过来说要收购，给我整不会了多。这位大爷都怀疑我有内幕消息了，这不是冤枉我清白了吗？啊，你买了7栋楼？你泄露消息了？没有啊，我还以为是你泄露消息了呢。我就不明白了，他运气真的就这么好吗？楼市让他完成了赌场猜大小，他这边刚买了大，转身荷官就开出了大。他这是提前收到了内幕消息吧？不然怎么可能就买的那么及时？他这边买好了，2家公司老总就来收购了，会不会是谈好2家老总才同？不可能，换成是你，你会提前告诉别人来抄底吗？不可能，你们都别乱猜了，肯定就是林董运气好而已。林董，你这是提前收到消息了？没有啊，我一大早就来了，一直搞到现在才签好，我能收到什么消息？2位董事长提前告诉林董了。那几家银行非要给我10个亿去赚钱，还派了所谓的投资顾问随时随地监督我。他们现在已经住进别墅了，我洗个澡都要守在外面。你们说说，我一个20出头的小伙能没点脾气吗？本来稀里糊涂背上3万亿债务已经让我很愤怒了，现在他们又给我搞这一出，所以我就想破罐子破摔，给我钱我就买跌停有退市风险的股票，剩下的我就过来买烂尾盘。哎呀，我万万想不到啊，说好的有退市风险的股票居然都涨停，我买个烂尾盘，保利和万科要过来拉升，我就想摆烂亏钱，怎么就那么难呢？周总，你说是不是？对，林董是这么说的，他说就想把钱亏光才买我们楼盘。哎，霍董、于董，你们能不买伟成、晨湾吗？
我真的想亏钱，能满足我吗？我们也不想收购，可是这里烂尾已经影响了我们两家的楼盘，这么搞下去，我们的楼盘也卖不掉。林董运气真好，想亏钱都亏不掉。没有，也得两位老总配合，不然我哪来好运气？这时，伟成董事长李长青不干了，他立刻提出把钱还给林业，这些合同作废的请求。哎，李董，咱做生意得讲诚信，合约都签了，钱也付了，怎么能反悔呢？难道你想当着霍董和于董的面不讲契约精神？我们江城可是讲法律的地方，你要是敢不尊重合同法，市政府这边就不能轻饶你。倒霉呀！黄市长，要不就算了吧，我本来就没想赚钱。那怎么能算了呢？不管你本来的意图是什么，现在的事实是你半价买了7栋楼，给你的钱怎么投资，你说了算。但是赚了钱，你必须得要，那么多债主等着呢，你赚了钱不要合适吗？哎，说的也是，李董，不好意思了，我得听政府的话。林董，你要是没事的话可以走了，这些合约留着，我来帮你处理接下来的事情，资金会打入你现在使用的那个账户。行吧，那就麻烦黄市长了。霍董、于董，你们忙着，我就不打扰了。待我收拾旧山河，一起吃饭。林董，你是真牛，好运气居然能延续到楼市。从专业角度来说，我一点都不服，但是从情感角度来说，我服了。综合一下，我半服。林董，你确定不是提前收到了内幕消息？要不今晚你们在我房间打地铺，看看我有没有跟谁打听内幕消息。色狼？什么色狼？我说我运气好，你们怀疑我跟谁打听内幕消息，那我只能让你们一天24小时盯着我，也好证明我的清白。毕竟股市内幕交易是违法行为，我可不想蒙上不白之冤。其实想要验证林董是运气好，还是打听到内幕消息，也不是什么难事。你有什么办法？你可别说一天24小时盯着他，怎么可能呀？那林董还怎么休息啊？真是好秘书，这个时候关心的是我能不能休息好，就说这个秘书没选错吧？那你怎么验证？林董当着我们的面买白头鹰国家的股票，而且不准买龙国概念股，要买纯正的外国股票，并且还要跟之前的操作一样，哪个跌的凶买哪个。如果林董买过之后还可以大涨，那就说明林董确实是运气逆天，不存在内幕消息。如果林董买过之后股价没有大涨，甚至继续下跌，那就说明林董运气用完了，或者确实存在内幕消息一说。你们觉得这个办法可行吗？不行，已经没钱了，晚上熬夜看盘也不方便，这个建议不是很友好。没钱没关系，我跟行长汇报一下，他说不定还会批贷款给你，只要你敢操作白头鹰家的股票就行。对，我现在就给行长打电话汇报工作，顺便试探一下他愿不愿意批贷款给你。哎呀，你们就别害我了，我已经背着3万亿债务了，你们还要不断的借钱给我，那我什么时候才能还清啊？当初追着我要债的是你们，现在又逼着我继续贷款的还是你们，你们能不能有点原则啊？万一验证了你运气就是好，你还用得着害怕贷款吗？贷款越多，你赚的越多，海底就越快，你也就能尽早真正掌控七海集团了。思维要转变一下，懂不？哎，喂，李行长，林董今天把卡里剩下的7个亿都拿来买伟成的烂尾盘了，您猜结果怎么样？我们还没离开售楼部，黄市长带着保利地产和万科地产2家董事长过来谈收购，他瞬间就赚1倍。真的？我的天，他运气是真的好啊！我觉得他可能有什么内幕消息，只是他不愿意承认。既然他坚持说自己运气好，不如我们再加大药量，再贷给他一些钱，让他去买白头鹰家的股票。这样一来，他白天在我们大 A 赚钱，晚上在白头鹰家股市赚钱，一点时间都不会浪费。哈哈，这个建议好，就是吧？我们这么搞是不是太不人道了？白天黑夜都要干活，白头鹰家的黑奴都没有这么惨吧？您是没看到他上班是什么情形，随手点几个股票买了就下班，前后不超过半个小时，就这个工作量，再给他多搞几个有时间差的股市玩都没问题。你的建议太好了，那就掌握好时差，多给他安排几个国家的股市让他玩。哈哈，按照这个赚钱速度，我们的2000多亿贷款很快就能还清了。我跟其他银行的行长商量一下，看看这次能批多少贷款给他。咱们就先试试白头鹰家股市，他要是还能玩得转，你们就按照时差给他多选几个国家的股市玩。好的，我知道了。高雅、陈岚、白芷、黄薇也都各自跟自家行长汇报了情况。林董，我们行长说商量再给你批贷款，你不用担心钱的问题了。现在可以说到底敢不敢买白头鹰家股票来验证一下你是运气好还是有内幕消息了吧？太辛苦了，不想干。你们把我当牛马使唤呢？白天上班挣钱，晚上还要上班挣钱，黄世仁都没你们狠。要不这样，你不是喜欢看黑丝吗？如果你能在白头鹰家股市也买了就涨，我们机构包括晨曦在内一起穿黑丝跳舞给你看。如果你买了股票没涨，不用有任何惩罚，怎么样？你想穿黑丝跳舞给我看就直说，干嘛故意跟我打一个必输的赌呢？那你就是答应哥。你们想穿黑丝跳舞给我看，我为什么不看？辛辛苦苦上班，下班了肯定要享受一下。那我能提个要求吗？你们能不能跟网上的擦边女主播一样跳得骚一点？我比较爱看那种。你站住，看我弄不弄死你！有本事你就别跑，我告诉你能不能？我就说你是色狼，你还不承认？哎呀，防不胜防啊！他怎么那么阴险啊？故意找人来闹事，扰乱我的思维。黄市长，他这确定没有提前得到消息？怎么？
你是怀疑我或者2位董事长跟他串通好来坑你们的钱？不敢，我不是这个意思，就是觉得他运气真好，哈哈。行了，别笑了，笑得比哭还难看，赶紧办正事吧。这么多业主来维权，影响多不好呀，影响江城市的名誉了都。阿姨，我要退房子，麻烦你上去看一下。阿姨，你不会也要提灯定损吧？前些天李家村因为某个房东提灯定损被全村整改了，这事你不知道吗？李家村是李家村，我们是我们这里的规矩就是这样，谁来都不好使。我们村快要拆迁了，我怕整改，你看我理不理他们？是吗？这里要做什么项目啊？七海集团要开发高端住宅，还有商场、度假村。啊？可是七海集团不是暴雷了吗？他们的地产项目都停下了，怎么可能还开发高端项目啊？林业对七海集团的业务还不太熟悉，并不知道这个项目的存在。这你就不懂了吧？七海集团找了一个新董事长，听说炒股特别厉害。我女儿在证券公司上班，她听说七海集团新董事长叫什么来着？严还是林来着？林业。6位美女都忍不住笑了。对，就是叫林业。我女儿说她买即将退市的股，刚买好，人家公司就要重组大涨了。有这么厉害的新董事长，七海集团肯定会很快就好起来。到时候我们村的拆迁肯定会按照计划进行，我能获赔1000多万呢。谁叫我整改我都不搭理，有本事就把我房子强拆了。我女婿是律师，正好我们有理由多要点。这么说来，阿姨你吃定七海集团了？差不多吧，反正选择权在我手里，我要干活了，你们不要打扰我。这里有点磨损，墙上有个坑，要重新刮大白和补墙漆。这个桌面有点划痕，你们也都看到了，这么多损坏的地方肯定要赔偿，我们就按照1个点10块钱的标准赔偿，很便宜了吧？来，我们现在就一个数，看看一共有多少，一共245处续修修复的地方，我给你打个折，一共赔偿2000块钱就行了。你之前给了我1500的押金，押金全扣，你再给我500块钱，我去看看水电，等下一块结算。好了，总共再给我700块钱就行了。这里面有些所谓的磨损，我租房子的时候就已经有了，而且这些都是合理的磨损，我交的房租里面就包含了这些磨损费用，你这样做是犯法的，你知道吗？看来我刚才说的不够清楚啊，我也懒得跟你说，不给700块钱，你别想搬走自己的东西，不管你闹到哪里我都奉陪，房子给我强拆了我都不怕，懂了不？去村委会。我老公是村长，我儿子是会计，我还有亲戚在各个部门当官，随便你去哪里，我要是皱一下眉头，我倒找你700块钱，我就是这么自信。哟，门阀啊，我最喜欢收拾门阀了，有成就感。喂，张副总，集团在原岗村这里是不是有一个项目要做？是的，王七海当初坚持要开发那里，各方面已经谈妥，正准备拆迁的时候他逃跑了，项目也就搁置了。不过集团拨款做那个项目的第一期资金100亿已经被他瓜分了。你现在就带人过来，多带一点，我在村委会这里等你们。好的，我立刻集合人手赶过去。房东，我们去村委会说吧。随便，去哪儿说都可以。各位年轻人，如果你们去车行租一辆车，给了足额的租金，路上发生事故，你们要赔偿吗？你别偷换概念，租房子的正常磨损相当于我对方向盘、发动机、轮胎、座椅的正常摩擦损耗，可不是发生事故。发生事故相当于我主动或者被动把你家房子人为给破坏了。你们这就是在讹人。要不我帮你们报警处理。我靠，你看不起谁呢？遇到事就报警多掉价，搞得好像我是弱鸡一样。那你们就走步了。你现在让我走，我也不会走。林业带着6美上车等着，王长贵老鹰逼叫人搬了几根木头挡在了林业的车子前。这现在也太目无王法了吧？没办法，下面就是这样，一点都不夸张的说，这已经算很文明了。晨曦，你去把笔记本电脑拿来。笔记本电脑里高管犯罪资料里，王七海的司机跟王长贵有交易，林业果然在犯罪记录里找到这一条。你们在这里耗着也没意思，看你们也不像是差这几百块钱的人，何必在这里浪费时间呢？我就这么跟你们讲，就算你们报警，这钱你也得1分不少的给我，听得懂人话不？我家的人脉关系强大到超出你的想象，明白了吗？你越这么说，我越想见识见识你家到底有多牛逼。你现在就打电话给你家所有牛逼的亲戚，你告诉他们七海集团董事长林业被你们困在村里了，叫他们赶紧过来帮你们一起对付我。谁？你谁？
我叫林烨，现在是七海集团的董事长。你的租客是我的秘书，你坑他就等于是坑我。你不是说七海集团要拆迁这里，你们家能获赔1000多万吗？我现在告诉你，七海集团取消这个项目，你不是不怕房子被拆吗？我今天还就要你们村因为你而全体拆掉违规加盖的部分。你不是牛逼的亲戚多吗？你现在就打电话找他们，我看哪个敢露头帮你，露头就秒，绝不客气。海他爸，坏了坏了，那个人说他是七海集团董事长林烨，我还说我是王七海呢，你信吗？七海集团新董事长就是一个背锅侠，现在根本不可能随意行动，那么多债主盯着他，担心他死了或者跑了，怎么可能让他这么就出来了啊？那他就是谎报军情，想吓唬我们放他们走。肯定是啊。喂，七海集团董事长，麻烦你打个电话叫你们张总过来给我看看。哈哈，你也算是煞费苦心了，为了逃跑连这种屁话都敢编。来了，你去跟他聊吧。王长贵，你他娘的干什么呢？为什么拦住林董的车子啊？张总，你说什么？他真是七海集团的新董事长林烨啊！废话，来人，快点把木头移开！别动！王长贵，你知道现在有多少领导和老总指望他吗？你是觉得自己比他们加起来还有能耐吗？我的意思是，你们别动，让我来。林董，我来了，我来了。不好意思，刚才都是误会。也不知道是哪个王八蛋早上出门忘了吃药，竟然拉了一根木头放在这里。你们都别过来，我自己来就行。林烨和张静松通了一会气，明白？怎么回事啊？为什么没人去帮他？他不让帮，那车里面好像有很重要的领导，他估计是想用这种办法承认错误。他就是这种人，欺软怕硬，就是欠有钱人和有权人收拾。车里面是谁啊？不知道，看着阵势肯定不简单，少说也得是个大集团老总或者市长级别的吧。林董，我错了，我错了，您带着您秘书立刻走，不用赔偿了，押金全退，请您千万别取消我们村的项目呀，要不然我可死定了。你现在说这些没用，自己做过什么，你心里清楚。有些钱不该拿，拿了就要做好承担后果的准备。各位原岗村的乡亲们，我是七海集团副总裁张劲松，之前来过几次，相信有些乡亲能认识我。这辆阿尔法车里的是我们七海集团新董事长林烨林董，他特意来村里考察，顺便帮他的新秘书搬家，结果被王长贵一家为难，正常磨损的墙壁和家具要索赔，林董来找王长贵说理，他们不但不讲理，还拉来这么粗的木头拦住林董的车子不给走。大家都知道七海集团现在的情况，本来股东们是要砍掉原岗村项目的，可是林董力排众议，保下了这个项目。但是现在林董很失望，他决定放弃原岗村项目。哎呀，老总不行啊，我都在外面买房子了，就等着拆迁款下来一次还完贷款啊。你们不拆了，那我怎么还1个月1万多的房贷啊？村长家惹了你们，你们可以不拆他们家的，不能迁怒于我们呀。我好不容易相亲找了一个女大学生，我们房子和车子都看好了，你们不能取消项目啊！没有拆迁款买房子和车子，他肯定会把我踹了。王长贵，你们快点跟老总认错道歉啊！你们不能害得全村人失去这唯一报复的机会啊！王长贵，我他妈忍了你半辈子了，你这次要是把拆迁搞砸了，我他妈就跟你拼命！你最好别给我找到机会，要不然我一次就能干翻你！你们他妈的一个个都闭嘴！没看到我爸正在补救吗？王延昭，你他妈的别嚣张！拆迁项目要是取消了，我他妈第一个就干你！还有我，以前我们都忍了，但是拆迁没了，我他妈敢跟你玩命，我看你有几条命！算我一个，我也忍够了。爸，你赶紧想办法呀！拆迁真要是取消了，我们一家就没法在村里生活了。他们真敢弄我啊！林烨想让我们做替罪羊，他妈的！他不光让我们承担取消拆迁计划的责任，还要我们一家在村里混不下去。你赶紧给你姐打电话，叫他们2口子赶紧过来。我给我小叔打电话，我还就不信整不过一个替罪羊了。喂，大姐，家里出事了，你赶紧回来看看。出什么事了？咱妈跟一个租客收房屋磨损费，
好巧不巧，那个租客是七海集团新董事长林业的秘书，林业就不乐意了，借机取消我们村的拆迁计划。现在全村人都在威胁我们，如果拆迁没了，他们就要打死我们。你赶紧跟姐夫回来看看，让姐夫从法律角度帮我们一下。你们怎么会惹到他啊？现在各级领导、各家老总、行长全都指望他救命呢，我们回去也没用啊，我们能搞得过那么多老总啥的吗？那你什么意思啊？家里出事了，你不管不问。行了，我给你姐夫打个电话咨询一下。王艳熙赶紧给老公周阳打去了电话，将家里的情况跟他说了。我老早就跟你妈说那种行为是违法的，她偏偏不听。前几天李家村就被林业给收拾了，我又提醒了你妈，可是你妈还是能做出这种事来。她……行了，我不是听你训斥我妈的，我要你想办法解决。你要是想让我职业生涯到此结束，我现在就去你家帮他们对付林业。哎，算了吧，你假装出差手机关机吧。哎，这就对了，好老婆啊，明显干不过，我们出面就是送死。这事就只能让你爸妈诚恳认错，千万不要拖任何关系，因为我们拖任何关系都没用，还可能给人家带去麻烦，这关系也就到头了，以后想用都用不上了。你也在证券公司混了这么多年了，应该明白我的意思。行吧，我就以女儿的身份回去看看。怎么样，小叔帮我们吗？小叔说现在江城市没谁敢跟林业对着干，各级领导和债主们都在指望他解决七海集团的大麻烦，就算小叔出面也没用，他不敢对林业怎么样。那其他亲戚也不用问了，那我们家这么多有本事的亲戚有什么用啊？关键时刻需要他们帮忙的时候，一个都派不上用场啊。那你这次惹到的是林业啊，他背后有那么人支持，这得多大的关系才能压得过去啊？那怎么办？拆迁没了，乡亲们会打死你们的。我们赶紧躲一躲吧。往哪躲啊？王长贵，你和王长乐涉嫌收受王七海的赃款，我们现在要对你实施抓捕。这是搜查令，我们需要对你和王长乐家进行全面又仔细的搜查。冤枉啊！我跟王七海没有任何关系，他怎么可能给我钱呢？我是一个守法的人，真要是有赃款，我肯定会主动上交，不可能留下。你觉得我们会没有证据就过来跟你说这些吗？坦白从宽，抗拒从严，希望你能明白这个道理，积极配合我们调查取证。林董，谢谢你的证据，你们可得抓点紧把赃款追回来还给我们哦，七海集团困难着呢。哈哈，我们一定依法处理，尽量追回赃款。晨曦，你们去收拾东西吧。小姑娘，对不起，是我不好，我把押金还给你，求你跟林董说说情，一定不要取消原岗村拆迁计划，要不然我们家就完了，他们会打死我们的。这是集团决定，我一个小秘书哪有资格过问啊？林董，真搜出来了好多现金。走，去吃饭。林董，听说你上午又抄底成功了伟成的烂尾盘，手法真是精妙啊！为了让林总有更多资本运作，我们几家商量之后，决定再贷款给林总1亿英币。林董晚上闲着无聊睡不着的时候，买白头鹰家的股票玩玩嘛。对，合约都准备好了，林董签完字，晚上白头鹰家股市开盘，资金就会到账。之前逼着我还钱的是你们，现在你们又不断给我贷款，就不怕窟窿越来越大吗？这要是换成别人，我们还真担心。林董几番精彩的操作已经证明了能力，我们并不是那么担心。再说了，我们也不傻，你放在证券账户里的资金终究要转到银行账户，必要的时候我们可以直接冻结。哈哈，你们几个老狐狸，我就说怎么那么放心呢？原来都已经算计好了。行，这个钱我要了，还是老规矩，我不给利息的哈。不要利息，只要你什么时候提下来，能给我们几家稍微解决一点债务问题就行。好说。林董，为什么他们还要贷款给你啊？按理说不是应该逼着你还款才对吗？他们就不怕你还不起？晚上你就知道了。这个是七海集团所有部门负责人的联系方式，给你一份。你现在就通知投资部经理陈超，通知他2件事。第一件事，着手做空长汇集团，能做空多少就做空多少。第二件事，晚上9点半加班收割白头鹰。好的，我们要去公司吗？几分钟的事情，没必要跑去一趟，让他们去就行了。操作完就可以下班。你们几个准备好，今晚的舞蹈要跳得风骚一点。哼，你信不信还不一定呢，现在就开始提要求了嘛。就是你要是输了，虽然我们几个不惩罚你，但是你所有的资金来源都会断掉，以后你的日子可就难了，还债真的是要用武器了。谢谢提醒，不
不过这一天永远不会到来。我去睡一会，晚上才有精神欣赏你们跳舞。我们要准备黑丝吗？你们觉得他能继续保持那么好运气吗？也不需要怎么准备，反正提前买了不少。他要是真的还能买完就涨，我们就穿给他看呗，又不能掉块肉。说的也是，如果他随机买的白头鹰家股票也能大涨，那就说明他是真的气运之子。我们以后就不用担心他会把资金亏光了，就跳给他看看呗。可是他要跳的骚一点，怎么样才叫骚啊？这东西不是骨子里就自带的吗？扭得夸张一点，再冲他抛个媚眼，实在不行再加大药量，冲他挺个胸，顶个臀的，还不把他迷得半死不活？哈哈。我怕你们还是不服，这次就让你们挑选，但是还是我做决定下命令操作，不管赢亏都是我承担责任。来吧，挑选吧。晨曦，你来挑2个就行。啊，我可以吗？万一亏了就麻烦大了。你现在不能失败，哪怕1次都不行。我让你做的事情，你尽管放心做，后果我承担。那好吧，差不多了吧，就选第2个和第4个吧。阿超，1亿英币均分成2份，买入汤姆科技和霍斯控股。OK， 明白。同志们干活了，英币账户里的资金均分2份，分别买入汤姆科技和霍斯控股。这次他完蛋了，肯定要亏光。对我们来说可能是好事，可是对七海集团和债主们来说可不是好事耶。他实在是太固执了，一点都不听劝，不让他吃1次亏，他永远都是这样。我们及时提醒他止损，不至于亏光。从此以后，他听从我们指挥，一定会好起来。好了，大家下班回家休息吧。记得做空长汇集团，目标是把它做空到面值退市，不达目标不准停手。听清楚了吗？好的，林董，我等会就给熟悉的券商老总打电话咨询一下，明天开盘就操作做空。下班吧，退了。等一下，林董，白头鹰家股市是 T 加0操作，我们今天还可以卖出。你买的这2只股票都是皮包公司，等会估计继续下跌30%，我们就应该立刻止损出局。反正是老外的股票，不割白不割，这次涨到10倍再卖，今晚不可能一步涨到位，大家放心下班休息吧。我回房间洗澡，等会出来，希望看到你们已经穿好黑丝，做好跳舞准备哈。哼，高兴的太早了吧？股价又没有反应，你怎么知道是我们穿黑丝，还是你以后乖乖听我们话啊？就你天天话最多，等会你给我跳一个最骚的舞，如果骚的不能让我满意，你们今晚就别睡觉了，一起排一个骚舞蹈出来，等我明早起来跳给我看。你欺负人，我只会可爱一点的，你非要我跳骚的，我骚不起来。骚不起来就学，这都不会，你将来怎么取悦你老公啊？你想他在外面被会骚的女人勾搭走吗？哼，想我寒窗苦读20载，金融硕士毕业，本想在金融市场叱咤风云，成为一代女股神，却不想被困在这里学骚舞蹈。老天啊，为什么要对我这么残忍？你急什么啊？他妈的那2只股票还趴着呢，谁说你就一定要跳给他看了呀？看来不吃1次大亏，他是不可能听我们劝了。哎呀，涨了，快看，真涨了！这怎么可能啊？不是说白头鹰家股是注重价值投资吗？这2家皮包公司为什么还能涨啊？我的妈呀，上涨80%了！这么一坏的涨幅，放在 A 股要8个交易日连续涨停才能完成。白头鹰股市也太刺激了，心脏不好真受不了啊！哎呀，霍斯控股上涨超100%了，涨势不减，这不会一天翻好几倍吧？我心脏有点受不了了，这跟借钱有什么区别？这下不服都不行了。晨曦背对着盘口，随机挑选给他买，他买完也能涨成这样。我去，2倍了，200%了都。世上怎么就有这么运气逆天的人呢？20年寒窗苦读，不如他运气好，真是好气哦。林业真厉害，我随便挑的股票，他买了就能大涨，到底是什么逆天的运气啊？行了，别看了，对心脏不好，还容易打击自信心，让你们对自己20年寒窗苦读产生质疑。走吧，回房间换衣服。我们亲爱的林董马上洗好澡了，我们要兑现赌约，穿黑丝跳骚舞蹈给他看了。林董好，来吧，请开始你们的表演。我们几个商量了一下，一起跳给你看，就不一个一个轮流来了，免得耽误你休息。可以，骚一点就行啊，一个一个跳，还是一起跳，我也不是太挑剔。哎呀，可以了，停吧，你们过关了，我很满意。那你能不能有点礼貌？说话的时候要看着人家，不能背对着人啊。不好意思，我现在不太方便面对你们，我有点事要做，你们回去睡觉吧。看吧，我就说他之前就是个打工仔，不可能吃过什么好菜，我们随便发挥一下就能把他迷得晕头转向。哼，我就稍微发挥了一下，他就受不了了，嘿嘿。我觉得你们还是不要高兴太早，以他现在的地位以及对投资的绝对把握能力，要不了多久就会有很多女孩子主动倒贴。他要是被其他女孩子勾走了心，可就对你们没兴趣了。那时候你们再敢对他指指点点，他可能会骂你们，甚至把你们赶走，可不会再为了能看你们穿黑丝跳舞就把你们留下来。哎呀，想那么多干嘛？以后的事情以后再说，我们管好现在就行了。走了，睡觉了。林董，我已经联系了熟悉的券商老总，大约能从他们手中借来总计16亿股，约占长汇集团总股本的20%，可以吗？可以，这16亿全部借出来做空，一直到确定退市再买入平仓。记住了，这次的操作目标不仅仅是赚钱，我还要长汇集团面值退市。记住了，林董放心，我们会盯着盘，有问题会随时向您汇报。
陈超立刻跟券商那边确认融券做空，整整做空16亿股。林董玩挺大，要跟我玩命是吧？怎么，你都想弄死我了，不准我反击吗？你觉得你能做空成功？我长汇集团地产项目虽然遇到点麻烦，但是不至于做不下去。汽车业务依然是国内顶级汽车分销商，你想把我做空退市，你觉得可能吗？别说是你这个替罪羊，就算他王七海回来亲自上阵也不行。行不行也不是你说了算，我一向推崇结果论，我们以结果论英雄，结果出来之前不浪费口水打嘴炮。好，林业，你给我听好了，长汇集团不可能退市，但是你他妈死定了。林董，是孙长英威胁您吗？不用理会，无能狂喷罢了。林董，您是怎么知道长汇集团今天会跌停的？我不知道啊，我做空长汇集团是因为孙长英那鳖孙威胁弄死我，若不是我身手敏捷，他们那20多个人围上来，我还真不知道会有什么下场。看来我运气还是那么好，我刚完成做空准备，长汇的股价就大跌了，长汇集团想不退市都难啊。林董，你又吹牛，你真把自己当李小龙啦？小薇，林董没吹牛，他说的都是真的。当时我请林董吃烧烤，是长汇汽贸公司江城分公司总裁张磊亲自带人过来的，我数过了，一共是26个人。当时我害怕极了，但是林董太出乎我预料了，他3下5除2就撂倒了10几个，剩下的都吓跑了。啊，真的呀？林董，对不起啊，我没想到现实中真有人这么厉害，所以我才觉得你在吹牛。你别怪我，大不了我也上再收了一段舞蹈给你看，好吗？想跳舞给我看就直说，心机 girl。没有啦，我真的是没想到你会这么厉害。喂，黄市长，有事吗？2个事，第一个是，你买的那7栋楼，我已经帮你跟保利和万科谈妥了，他们已备案价回购，14亿资金下午银行下班之前一定到账。第二个是，原岗村那个项目你得再考虑考虑啊，村民们从昨天下午就坐在门口坐到现在。没法考虑啊，你应该能看明白原岗村周围的环境，那能开发住宅吗？开发出来卖给谁啊？那个项目纯粹是王启海中饱私囊搞出来的借口，我要是继续做下去肯定会巨亏，我已经背着3万亿债务了，你不能还要扔锅给我啊。我知道，你说的我都知道，但是这还是王七海那个老王八的遗留问题，现在我们只能尽量补救。只要你继续原岗村项目，周围的土地全部给你，而且不需要七海集团给钱，你们开发好项目卖出去回笼资金了，再把地皮钱和拆迁款交上来。另外这几块地不管你开发什么项目，政府这边免掉城建税和增值税，这样总可以了吧？我真的受不了你们一边希望我尽快能解决七海集团的债务问题，一边又不断给我贷款，给我项目做，白给，甚至倒贴也要哄我做。这么搞下去，我什么时候才能解决3万亿债务啊？我们这不是看着你有能力，尽量多给你提供机会吗？你要是没有能力，我们也不敢白给，甚至倒贴啊。行吧，既然黄市长这么有诚意帮我，我也不能不上道。不过我还有其他条件：第一，拆迁赔偿标准下调到法定最低标准；第二，禁止长汇集团在江城做任何项目。拆迁标准好说，他们现在只求能拆迁，肯定能接受最低赔偿标准。但是你为什么要禁止长汇集团在江城做任何项目呢？孙长英威胁要整死我，我必须反击。我已经做空了长汇集团，你这边发个禁令通知配合一下，长汇集团的股价肯定会一直跌下去。我不需要任何人调解，我自己解决。孙长英有那么大胆吗？他不知道你现在有多重要。他觉得我只是替罪羊而已，没有什么背景和能耐。七海集团和长汇集团签订的投资转债务协议中规定，如果七海集团破产清算，那个项目全额交给长汇集团抵债。所以他说他和其他债主不一样，其他债主没有这样的协议，必须保证我活着才能保留收回债务的希望。而他应该想方设法整死我，让七海集团进入破产清算程序，这样他们就可以用300亿的投资拿下600多亿投资成本的项目。前天晚上他还派汽贸公司总裁张磊带了一群人去围堵我呢，好在我练过一点功夫，没被他们得逞。你说他都把我逼到这个份上了，我要是不狠狠反击，那我还是个爷们吗？我知道了，你别冲动，我亲自跟孙长英聊聊，如果聊不好，我就按照你说的来。挂了哈，我这边还乱糟糟的等我处理呢。 OK， 大家可以下班了，晚上9点加班。这一天天工作也太爽了，希望林董能一直做七海集团董事长。按照他这种100%赚钱的操作方法，3万亿债务也不是什么大问题，总有一天能还清。王七海那个老王八也不是一无是处，至少给七海集团找了一个希望呀。如果七海集团一直在他手里，铁定要暴雷清算，到了林董手里，一切都变得有希望了。跟着这样的老板干活才有盼头，跟着王七海那样的奸商只有盼头。林董，您来了，快坐快坐。你跟市政府那边对接一下，他们要把原岗村和周边的空地都给我们开发，暂时不用给钱，我们开发出来项目卖完回收资金再付钱。这个项目必须往大了搞，要让所有人都知道七海集团开新项目了，给那些买了七海集团烂尾楼的业主一点信心啊！还有这么好的事情啊！
还得是林董您啊，也就是您的能力让大家放心，不然这种倒贴的事情也不可能给我们。我懂林董的意思，一定办好。你先去对接，搞定了，我们再坐下来好好规划怎么开发。记得学校、医院啥的该要就要，不要怕他们不答应，就怕你不敢提要求。明白。他们都指望林董解决问题，我们占据主动，能要的必须要，不能要的也要试着要一要。重磅消息，长汇集团之所以上演天地板，是因为有神秘资金不惜一切代价融券做空长汇的股价，据说规模高达16亿股。一些机构收到了消息，所以才不计后果出货。感觉这次是有大佬要整死长汇集团，里面的散户能跑赶紧跑吧，晚了可就跑不掉了，退市也是有可能的。小道消息不保真，好像是七海集团那边做空长汇集团，具体原因不知道。再告诉你们一个消息，七海集团那边还押中了龙国新煤和神华煤炭的重组计划。他们新董事长很厉害，嗅觉敏锐，操作犀利。据说是长汇集团董事长命令长汇汽贸公司总裁带人去围殴七海集团新董事长，结果被人家一个人反打了。七海集团随后就做空长汇集团，看样子是不死不休了。各位行长，今天把大家叫来，就是想跟大家敞开了说，我跟长汇集团之间的梁子，想必你们也都清楚。孙长英那家伙可是当着众人的面放狠话要弄死我，所以呢，今天我就想问问各位，在这件事上，你们到底打算站在哪边？是要跟孙长英一条道走到黑，还是跟我林业一起共创一番新事业？这可是关乎你们未来利益的关键抉择，大家可得想清楚了。林董，这还用得着考虑吗？咱们跟您合作这么长时间，对您的为人和能力那是再清楚不过了。就说之前跟您合作的那几个项目，哪一个不是赚得盆满钵满？再瞧瞧孙长英，整天就知道耍些小手段，目光短浅得很。跟您比起来，他算哪根葱啊？我们工商银行铁定支持您到底。以后只要是您的事儿，就是我们的事儿，您指到哪儿，我们就打到哪儿。没错没错，林董，我们商行也坚决支持您。您不知道，孙长英那家伙之前还想拉拢我们，给我们开些不切实际的空头支票，我们压根儿就没搭理他。您才是真正有远见、有魄力的人，跟着您干，我们心里踏实。明天一早，我们就跟总行汇报，让总行立刻向长汇集团追债。他们要是不能按时还钱，我们就建议总行向法院申请长汇集团破产清算。哼，他们居然敢对您不敬，必须让他们知道咱们的厉害。林董，您放心，我们建行也绝对站在您这边。别说是孙长英有错在先，就算真有那么万一，哪怕是您这边稍有差池，我们也会坚定不移地站在您身后。您就是我们的财神爷啊！这么多年来，您给我们带来了多少优质项目，让我们赚了多少真金白银。跟着您，我们的业绩那是蹭蹭往上涨，员工福利也越来越好。所以啊，不管遇到什么情况，我们都跟您一条心。来，林董，我敬您一杯，祝您宏图大展，事业蒸蒸日上。好啊，各位行长果然够意思，我林也没看错人。什么都不说了，所有的感激和情谊都在这杯酒里面了。来，大家一起干了这杯！仰头一饮而尽。林业，你个小兔崽子，下手也太狠了吧！你这是铁了心要把我们往绝路上逼啊！你就不怕遭报应吗？你以为你这样做就能高枕无忧了？我告诉你，没那么容易。我在商场摸爬滚打这么多年，可不是吃素的。你别把我逼急了，不然大家都没好果子吃。孙长英，你他妈的少在这跟我废话！我既然选择动手，就肯定不会给你留下任何机会。你们爷俩当初算计我的时候，怎么没想到会有今天？你不是口口声声要弄死我吗？那咱们就看看最后到底谁死谁活。你以为你那点小伎俩就能吓住我？你也不看看你现在的处境，四面楚歌，众叛亲离，还在这跟我装什么大尾巴狼？你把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我也没什么好跟你客气的了，那就各凭本事吧，看看到底谁能笑到最后。你以为你能用的手段都用了，我告诉你，我这还没开始发力呢，我倒要让你看看我是怎么力挽狂澜，把你这个不自量力的家伙彻底踩在脚下。我在商场积累的人脉和资源，可不是你能想象的，你就等着瞧吧。哦，是吗？那我可真是拭目以待了。你先别忙着吹牛皮，明天你先把股价稳住再说吧。我倒要看看你有多大能耐，能在我布下的天罗地网里翻出什么花样来。孙董，您是没瞧见林业那小子之前动用了他能找到的所有资源，在媒体上大肆抹黑咱们集团，还买通一些小机构一起打压股价，那架势好像真能把咱们搞退市似的。嘿，结果呢？
咱们就发了几个澄清公告，再稍微做了点舆论引导，他那些所谓的负面影响就像泡沫一样，噗的一下全没了，哈哈。哼，他也不看看自己什么德行，一个没钱没背景的穷光蛋，就想靠着那点三脚猫的功夫把咱们这么大的集团玩退市，简直是痴人说梦，也不掂量掂量自己有几斤几两，就他那点实力，拿什么跟咱们斗啊？真是可笑至极。不过话说回来，虽然目前负面影响是化解了，但咱们也不能掉以轻心。依我看啊，咱们再稍微花点钱增持一点，给市场传递一个积极的信号，公司股价就能顺利上涨到安全价位了。这就好比给市场打一针强心剂，让那些观望的投资者们放心入场。那可不，这一切还得靠孙董您这么多年在商场摸爬滚打积累下来的人脉关系啊！要是没有您这深厚的人脉，咱们哪能这么轻松就化解危机，反败为胜呢？您这人脉资源就是咱们集团的定海神针呐！哼，他林也不过就是一个打工仔罢了。当初让他做七海集团董事长，就是看中他没啥背景，好当替罪羊，让他去维持七海集团不被破产清算。他还真以为自己有多大能耐了，还想跟我斗。我在商场纵横这么多年，这一套组合拳打下来，至少40年的功力，他一个毛头小子顶得住吗？他拿什么跟我斗啊？立刻增持，必须抗住这一波下跌，绝对不能让股价继续跌下去，否则我们之前的努力就全白费了。这怎么搞的啊？刚刚还好好的，怎么突然抛压这么严重？到底都是谁在卖啊？我们这边增持的速度根本赶不上卖盘，买不完，根本买不完啊！不会是那些之前合作的机构在出货吧？要是他们这个时候跟着一起出货，那咱们可就完了呀！咱们哪有那么多资金去接他们抛出的海量股票啊？一旦市场信心崩塌，股价恐怕会一泻千里，到时候就真的回天乏术了。孙董，您说会不会是高瓴资本那几个机构搞的鬼？之前他们可是信誓旦旦的承诺会帮我们稳定股价的，不会是一边给散户放假消息，引诱他们不要卖，然后自己却偷偷在背后出货吧？这些机构为了利益，什么事儿都做得出来啊！不管是不是他们，现在当务之急是稳住股价。你们几个立刻去联系其他有合作关系的机构，看看他们能不能帮忙增持，多给点好处都行。另外，密切关注市场动态，一旦发现是哪些机构在出货，给我查清楚他们的意图，我这就去联系高瓴资本的负责人，问问他们到底怎么……喂，张总，你到底怎么回事啊？你们是不是偷偷出货了？你知道这对我们公司股价造成多大影响吗？现在都快失控了。出了一点，孙董啊，你也知道现在这市场形势有多复杂，多凶险啊！现在这个局面，要是不出货，后面可能就真的跑不掉了。我身为高瓴资本的老总，我得为公司股东负责啊！那些信任我们，把钱交给我们打理的基民们，我也得给他们一个交代呀！我总不能眼睁睁看着大家的利益受损吧？可是你之前不是信誓旦旦答应了会帮我吗？还拍着胸脯说如果我需要钱，你们高瓴资本一定会全力支持我啊！现在这算什么？是啊，孙董，你想想，我不把股票卖了，哪来钱支持你呢？这也是无奈之举啊！市场瞬息万变，我们得灵活应对，不是？我尼玛，这也叫支持？你这不是坑我吗？你这样一出货，股价暴跌，我这边压力山大，你让我怎么收拾这个烂摊子？孙董没其他事我就挂了，我这边还忙着看盘呢，市场情况紧急，我得时刻盯着，不然损失更大。喂，薛总，我就想问一句，你们卖股票了吗？哎呀，不好意思啊，孙董，刚才操盘手滑了，稍微卖了一点点，我也没想到会出这种岔子，这不，我已经狠狠教训了他一顿，跟他说今天保证不会再卖了，您消消气啊。薛总，你们不能这么搞啊，咱们之前可是说好了要帮我的，你们是不是故意让我放出假消息去骗散户不要抛售，然后你们自己先跑为敬啊？你们这样做太不地道了吧？孙董这么说可就太伤兄弟心了，兄弟我怎么会干这种事呢？我卖股票真不是故意针对您，是为了回笼资金啊，林兄啊，只有了资金，等你真需要的时候，我才能及时支持你啊，这都是为了咱们共同的利益着想啊。可是只要你们都不卖，股价回升到安全位置，我根本也不需要你们支持啊。你们这么一搞，股价一泻千里，
我现在焦头烂额，你们却在这找借口。不需要我支持啊？那你不早说。既然这样，那我这边刚好有个重要客人要见一下，就先挂了哈。孙董您再想想其他办法，说不定这事儿还有转机呢。他妈的，出来混没一个讲义气的，这个时候还要利用我，这跟落井下石趁火打劫有什么区别？这群混蛋，我孙长英记住你们了。各位行长啊，你们可算是来了，我现在真是遇到大麻烦了，求求你们帮帮忙，别在这个时候搞我了。只要你们这次拉我一把，我孙长英一定一辈子记住你们的好。以后各位有什么需要我孙某人效劳的地方，只要一句话，我赴汤蹈火在所不辞啊。孙董，咱俩相识也不是1天2天了，当初接你这项目，我是瞅准了你孙董的名声，二话没说就带着兄弟们撸起袖子干。我想着跟着你孙董肯定能有口安稳饭吃，可现在呢，你看看这都成什么样子了。兄弟啊，我又何尝不清楚你的不易，可我自己的处境也如坠深渊啊。你仔细回想回想，这么多次合作，哪一回我亏待过你？哪个项目给你的价格不是高出市场平均水平一大截？你公司能有今天的规模，很大程度上不也是仰仗和我公司的合作吗？这次纯粹是市场风云突变，谁能提前预料到呢？就好比晴天突然来了个霹雳，把我公司劈得七零八落啊！孙董，话虽如此，可你看看我现在的处境，我公司里上上下下好几10号人，老的小的都等着这笔工程款过日子呢。孩子们要上学，学费拖不得；老人们要看病，药费停不得。还有那房贷车贷，像2座大山压在大家身上，我每天被他们围着问什么时候发钱，那种滋味你能体会吗？我感觉自己都快被这压力逼得精神错乱了。兄弟，我是真的理解你的难处啊！你以为我不想痛痛快快把钱给你结清吗？实不相瞒，我公司现在已经深陷泥沼，银行贷款迟迟批不下来，资金链就这么硬生生的断了。我自己公司的员工工资都快发不出来了，每天看着他们焦虑的眼神，我心里也像被刀割一样难受啊！你再宽限我些时日，只要银行那边贷款一到位，我第一个就把你的工程款结清，多一分不少，绝对不让你吃一点亏。孙董，你这话都快说烂了，耳朵都听出茧子了。每次都说让我等，可等来等去，等到的只有一次次的失望。你知道为了等你这笔钱，我推掉了多少其他小项目吗？那些小项目虽然利润不高，但好歹能维持公司运转啊。现在好了，我把所有希望都寄托在你这大项目上，结果呢，公司都快到倒闭的边缘了。兄弟，这次真的和以往不一样啊！我为了贷款的事，已经和银行那边周旋了好长一段时间了。他们对我公司的实力和发展潜力是心知肚明的，只要上头政策稍微松动一点，贷款马上就能批下来。你就再信我这最后一次，3天就3天时间，3天后要是我没把钱给你结清，你想怎么处置我都行。我孙长英要是皱一下眉头，我就不姓孙。各位行长，帮帮忙，别在这个时候搞我了，我一定一辈子记住你们的好。我们严格按照总行要求做事，要么长汇集团把逾期的贷款还了，要么我们就向法院申请长汇集团破产清算。长汇集团深陷850亿债务泥潭，530亿逾期，而账上资金不足100亿，危机如泰山压顶。孙董，合作的建筑公司和装修公司都来了，他们要求我们立刻给他们结账。让他们都滚蛋，没钱给他们。林董，您就一点都不担心长汇集团那边吗？孙长英毕竟在商场沉浮几10年，不可能这么轻松就被你击败了。我们要不要找媒体造势，发表一些长汇集团的利空消息？担心？为什么要担心？你们不是已经见识过我的运气有多好了吗？冥冥中自有天意，会安排好一切，帮助我做空成功。我们什么都不用做，安心享受这美好的时光就行了。你们继续往身上擦防晒油呀，腿上擦点，胸口也得擦点，晒黑了不好看。哎，对，就这样。林业凭借系统奖励的做空必成技能，稳坐钓鱼台，静待局势发展。林董需要按摩吗？我给你按摩吧，顺便沾点你的运气。这也行吗？我也想沾点林董的运气，我给你捏捏腿吧。那左腿给你，右腿给我，脑袋归我，其他的你们瓜分。你们抢归抢，能不能给我盖一条毛巾在大腿上？我定力不是太好，等下我突然表现过于突出，大家都挺尴尬的，惹得众人忍俊不禁。哈哈，林董，你这边挺清闲啊，没有打扰到你吧？不打扰，要一起晒太阳吗？哈哈，年纪大了，受不了太阳暴晒，我们就不晒了。听说林董这边账户里已经没有资金操作了，我们几个特意来给林董送点资金。前2天你用外币偿还我们一部分贷款，总行那边非常满意你的表现，也更加放心给你批贷。我们几个商量过了，再贷款一些外币给你操作。
等你觉得方便的时候，还一点给我们就行，本币或者外币都可以。我们仔细考虑过了，林董上午操作龙国股市，下午操作欧洲股市，晚上操作白头鹰家股市，这样可以合理利用每天的时间，又不会太劳累。不是，你们真把我当牛马啊？一天给我安排的满满当当，一点时间都不浪费。200年前白头鹰家黑奴也没我这么惨吧？我看林董这生活不是很滋润吗？谁家牛马能过得这么舒服呀？我们给林董这些钱也不是白给，希望林董能帮我们报仇。仔细说来听听。刘海缓缓道出江发银行那段惨痛历史，股价从55元暴跌至5元，市值蒸发超8000亿，无数股民损失惨重，外资的做空恶行成为江发银行心中难以磨灭的伤痛。说实话，你们跟外资的恩怨跟我没关系，就好像你们几家银行挣了钱也跟我没关系一样。我是不太想接受你们的请求，不过嘛，林董有什么条件尽管提，只要我们能办到，绝对不会推辞。行，那我就提了。我的条件很简单，长汇集团必须退市。你们跟总行那边汇报一下，让总行跟各方面打好招呼，不允许任何资本拯救长汇集团，并且必须向法院申请长汇集团破产清算，而且法院方面必须允许长汇集团破产清算。至于怎么操作是你们的事情，我还是只看结果。能办到，我就带领你们复仇外资；办不到，你们就走吧，别打扰我晒日光浴。家人们，谁懂啊？这个男人负债3万亿，却被6位美女簇拥在一起，不仅别墅豪车免费开，银行红笔还得听他的话。不怕林董的要求过分，就怕他没有要求。没问题，我们跟总行汇报，一定满足你这个要求。如果能复仇那几家外资，我们不光把亏掉的钱赚回来，更重要的是给龙国金融资本行业长脸。一个小小的长汇集团又算得了什么？这件事不难，我们回去就跟总行汇报。行，那就这么说定了。你们准备好资金，等长汇集团确定退市，我们立刻动手复仇外资。来，接着按摩。求市政府出面说服债主们不要追债，并且注资长汇集团。有了国资背景，长汇集团的股价肯定能回升，避免面临退市的悲剧。听说林业答应帮助5大行复仇外资，赚回当年被他们收割的1万多亿。1万多亿啊！你们长汇集团才值几个钱？上级经过深思熟虑之后，决定放弃没有核心技术的长汇集团，选择相信林业可以复仇外资投行。为什么？喂，孙董又来威胁我？不敢！我想给林董认错道歉，我认输了，求林董高抬贵手，别让长汇集团退市，我可以把股权送给你，从此长汇集团跟我没关系了，行吗？你那破公司我要了干嘛？一个七海集团就够我玩的了。那你有什么条件可以说，只要不让长汇集团退市就行。我就是要长汇集团退市，为什么要跟你谈条件啊？清晨，七海集团门口聚集了一群愤怒的客户，横幅高高举起，上面写着七海里才还我血汗钱。喂，林董，不好了，公司来了，一群买了我们公司理财产品的客户拉横幅要钱。现在保安已经跟他们形成对峙，随时可能会发生肢体冲突。告诉保安兄弟一定要克制，无论如何不能跟客户动手。我现在就过去，我来应付他们。住手！住手！大家安静，安静。我们新董事长来了，请他跟大家说。七海理财还我血汗钱！七海理财还我血汗钱！都快被你们吵得耳鸣了。有时说是你们对着我喊有屁用，又不是我欠你们钱。可是你现在是七海集团新董事长，我们当然要跟你要钱，我们不要利息了，只要你们对付本金就行。大家别这样，赶紧起来。我说2点：第一，你们的理财产品对付不了，不是我的责任，希望大家先搞清楚这一点。第二，现在七海集团真的没钱，所以无法给你们兑付。你这话是什么意思？不准备给我们兑付了是不是？我说跟我没关系，是要你们好好跟我说话，别搞得好像我欠你们钱似的。我说现在没钱给你们兑付，是真的没钱给你们兑付，但是将来有钱了肯定会兑付。我现在是七海集团董事长和大股东，肯定会想方设法拯救公司。黄教授，你这就没意思了吧？一来公司没钱，二来我没承诺1年之内兑付，你还玩这种把戏，那我就要怀疑你是不是别人派来故意捣乱的了。你把七海集团名声搞得更臭，也就意味着我赚钱更困难，大家就更没希望兑付了。你这是害人害己啊！老黄，差不多得了，你怎么还真演上了？大家不要怕，他手里的是水，不是汽油，是长汇汽贸公司老总张磊花钱叫他组织了这场要钱行动。林董，我们给你时间赚钱，加油哈！期待你能给我们带来好消息。晨曦，通知物业部负责人徐兆基来办公室见我。我现在对长汇汽贸公司江城分公司总裁张磊忍无可忍，你找人废了他，做得干净点，别留下麻烦。半小时后，正当林业准备离开时，晨曦接到电话。很快，嘉悦娱乐公司董事长杨木带着20多个艺人走进办公室，众人纷纷鞠躬问好。杨木请求单独谈话，待众人离开后，他神色凝重地讲述起嘉悦娱乐与王七海的过往。所以你是想要我承担王七海的债务？虽然这些都是王七海操作，但是他是以七海文娱的名义进行的投资。七海文娱是七海集团的一部分，我肯定要来找林董想办法。您说对不对？别的不说，黄敏把最好的年纪都给了王七海，不能让人家姑娘白白牺牲吧。
他还有1.8亿的片酬没有拿到手，自古以来就没有嫖霸王姬的，您说对不对？人家姑娘实打实付出了，该给的钱得给人家呀。林业沉默不语，办公室内气氛陷入僵局。新的商海风波似乎又因为一个女明星而掀起。家人们，谁懂啊？这个男人负债3万亿，却被6位美女簇拥在一起，不仅别墅豪车免费给，银行行长还得听他的话。林董是不是也觉得人家姑娘很不容易？听说林董炒股赚了不少钱，您就拿出来一点还给我们渡过难关，行吗？你呀，还是把商场想得太简单了。炒股的市值就像橱窗里的奢侈品，看着光鲜，套现就是割肉。银行盯着我的仓位呢，现在抛售等于给对手递刀。宿主请收购嘉悦娱乐公司，奖励瘦身丸配方。这场危机或许正是破局的关键。林董，求你了，帮个忙吧，我真没办法了，总不能眼睁睁看着公司倒闭吧？10年心血总不能就这么散了。马德，七海集团的问题实在是太多了，现在只能等我一个一个解决。如果你这边实在扛不过去，把公司卖给我如何？烂摊子我来接，你拿着钱去做其他投资。收购资金没法现在给你，但我保证3年之内付清。那林董能出多少钱？投资部估值10至12亿，我给8亿。林业递过评估报告，指尖划过巅峰期30亿的标注。现在不是谈情怀的时候，七海文娱已是空壳，破产清算你分文得不到。我接盘是给彼此留条路。行吧。七海集团现在真的没钱偿还债务，我体谅你们的难处，以8亿的价格收购嘉悦娱乐。愿意加入七海文娱的艺人重新签合约，不愿意的立刻解约，违约金全免，片酬1年付清。感谢大家这些年的付出，这是目前最好的办法。林董给了选择的机会，3天内给答复吧。我要解约，希望林董信守承诺，1年之内把欠我的1.8亿片酬全部付清给我。可以。还有谁要解约？我们想留下。好样的，等收购完成，直接来签约，我会给你们量身定制角色，不会让你们跟着公司吃苦。林董，你怎么想的呀？这种情况下花8亿收购一个连年亏损的娱乐公司，而且他还负债累累。要我说实话吗？我想玩明星，自己培养出来的那种。C 了，颓废，这8亿能解决多少债务，你知道吗？你真的只是玩玩而已吗？反正就是想试试，我就只能辛辛苦苦赚钱，不能享受生活。你们都是处女，没有过男人吗？真的假的？这么大了没谈过恋爱？林董，你过分了。好了，不闹了，我要工作了。晨曦，通知长生1小时后过来，出去时把门关好。林董，有什么事您尽管吩咐。这里是新产品资料，拿去给研发人员尽快生产样品做人体测试。看懂这2个字了吧？明白，绝对保密。申请专利了吗？还没，先做人体实验，找真实用户，产后妈妈，9座白领，体检报告要详细。对了，迪丽的代言合同加上1条，瘦身成功后，公司给他做减脂综艺。林董，今天怎么拼命啊？我要写个爆款剧本，七海文娱收购完成，第一个项目就拍这个。啊，你还会写剧本？你这是什么表情啊？我看着很没文化。无意冒犯，可您连高中都没考上。小看人了，敢不敢打赌？票房过30亿，你们每天早晚排队亲我一下。不过30亿，我听你们指挥。30亿？你疯了吧？龙国电影史最高才12亿。林董，30亿太夸张了，还是3亿吧。说30亿就30亿，你们可以说我没学历，但不能侮辱我的能力。等着吧，我会让你们心服口服。林董，我最近吃胖了，可能没时间减肥。你胖得好啊，不然我怎么给你代言合同？林业指了指合同，七海集团的瘦身丸就缺你这样真实的代言人。放心，等你瘦下来，公司会捧你做新星。林董，收购完成，接下来怎么运作？剧本在这1个月内开拍，我把每个细节都写清楚了，辛苦你全程跟进。记住，我们要捧的不是流量，是能打动人心的演员。产品肯定没问题，我们有足够多的实验数据。不过这还是要你自己做决定，你要是不愿意，我也不勉强。就在迪丽还在纠结之时，一旁的黄明眼睛一亮。林董，要不给我吧，我没有任何顾虑，我愿意。大米米，你身材不够胖，效果不明显，这个代言就给胖迪，后续会有其他代言给你。根据实验数据可知，每瓶装14颗瘦身丸，1瓶1个疗程，1周之内明显见效。1瓶吃完超重不严重的使用者都会恢复正常体重，如果超重严重就继续吃，最多不超过3个疗程即可达到满意效果。不过遇到一些极端的案例，比如有的人300多斤，甚至更重，这就不是靠这个药能解决的了，必须配合医疗手段才行。但药物说明书可以把这一类人排除在外，只针对正常生活状态下肥胖的人群即可。你每天早上吃完饭之后用视频记录自己服用的过程，尤其是每天的体重变化以及饮食情况都要交代清楚。记住了，要正常饮食，不要刻意搞什么减肥餐、营养餐之类的。我们的客户群体是普通人，他们没有条件搞这些，我们要让他们知道瘦身丸真的有效果，而不是靠节食，懂吗？
好的，林董，我记住了。瘦身丸各项备案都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我报了您和七海集团的名字，一路绿灯就给批了，现在就可以量产投入市场。只是我们公司现在名声有点不好，就算我们的瘦身丸效果好，消费者也不见得会买账。你跟药厂那边沟通好，暂时先生产1万瓶，怎么让消费者相信？我需要好好考虑一下。好的，那我走了，有事您打电话。林董，常总带着客人来想见您。长生带着一位满脸愁容的中年男子走了进来，正是江特制药厂的董事长黄文彪。林董，救命啊！救命啊！林董，这位是跟我们合作的江特制药厂董事长黄文彪，黄董。黄董，什么事啊？好好说。黄文彪花2.5亿欧元拿下诺和诺德 Ozempic 龙国区唯一永久代理权，后因药物副作用问题，药厂遭罚没、罚款并承担消费者费用，现希望林业取出股市资金偿还七海集团欠该厂的7.8亿债务。这个你就别讲了，银行那边看着呢，不可能让我把钱取出来还给你，而且还给你了，我就没有本钱了。再说了，这是七海大健康子公司的债务，跟另一个子公司七海投资没有关系。你是公司老总，应该懂法。你觉得我能挪用七海投资的钱去偿还七海文娱的债务吗？你想我去坐牢啊？可是我真的走投无路了，我想了一切能想的办法，到处都借不到钱。要不这样，算我跟七海投资借的钱行吗？肯定不行啊！你想什么呢？宿主拒绝还款给江特制药厂，系统奖励宿主超强丰胸药，包含配方、制作方法、临床数据等。那我怎么办？我不是死定了吗？那也不是，我给市政府那边打个电话，让他们允许你分期付款，并且允许你继续营业，但是在解决所有问题之前，只能给七海大健康生产。你现在回去安心生产瘦身丸，我保证你能偿还这些罚款，七海大健康这边也很快就能偿还欠你们的生产费。信我，跟我干这一票。不信我也没办法。总之，现在七海大健康没钱还给你。我们厂的减肥药刚爆雷，你现在还生产减肥药，你觉得能卖得出去吗？消费需求永远都摆在这里，能不能吃下来就看自己的本事。你爆雷是你的事，跟我们有什么关系？不过你们江特的品牌臭了，需要重新注册一个公司做我们的生产商，明白什么意思吗？行，那就按照林董说的来，希望这一把能赌赢，不然我真的死定了。放心了，跟我混，你想输都难。市政府那边能听你的话，不立刻执行罚款，还允许我工厂继续运转吗？我就差跪下磕头了，相关部门也不给我网开一面啊！林业没有多说，直接拿起手机给黄振华市长打去电话，并按下免提。喂，黄市长，我这边刚研发了一款减肥药，各项数据都非常好，正准备让江特制药厂帮我们生产呢。现在也只有他们还愿意接受赊账生产，你们暂时别执行对他们的处罚，我会带着他们慢慢缴清罚款，行吗？这样呀，行吧，我跟他们打个招呼，暂时不执行处罚。现在减肥药名声不好，你可要小心谨慎一些，千万不能出差错啊！哈哈，多谢黄市长关心，我有100%的把握才会出手，你放心好了。林董现在地位真是不一般，我就差下跪哀求都没能办成的事情，你这一个电话就搞定了。那没问题了，我就跟林董赌这一把。安了，只要你跟着我混，大事化小，小事化了。不过以后你就老老实实做制药厂，别瞎搞了，不该你赚的钱，你怎么都赚不到。以前是有野心，现在是彻底安心了。我以后就跟着林董混，再也不敢有更多的野心了。林董，谢谢你帮我，我现在就回去，立刻开生产线给您制作瘦身丸。晨曦，你想不想做主播啊？林董，对不起，我不该在上班时间看直播，我错了，以后不敢了。我就想老老实实做你的秘书，不想做什么主播。你别紧张，没事做的时候可以摸摸鱼，打工人没必要那么拼命，我允许你们这样。我的意思是真让你做主播，我们注册一个七海大健康的抖音账号，你做主播介绍七海瘦身丸，趁着减肥药爆雷热度正高，加上我们七海集团的臭名声，一定会有很多网友过来看你直播。不管他们怎么骂，你就当看不见，你只需要说这是我们七海大健康研发的新款减肥药就行，其他的不需要多说。你每天早中晚分别直播2个小时，每个小时给你100块钱辛苦费。等我们的产品卖爆了，会有专业主播接手，你就不用再去直播，继续安心做我的秘书，怎么样？行，我听林董安排。正如林业所料，晨曦一站在直播间，直播间的人数迅速飙升。你们七海集团还要不要脸了？那么多业主买了你们的烂尾楼，什么时候才能收房啊？不好好去盖房子，卖什么减肥药呢？不务正业啊！你们是不是都不上网啊？不知道减肥药爆雷了吗？你们还敢在这个时候开直播卖减肥药，真是太搞笑了！大清亡了，你们精神做太监了，哈哈！抵制七海集团的任何产品，黑心公司就该彻底倒闭。直播结束后，晨曦辛苦了，你表现很棒，这个送给你。谢谢林董，嘻嘻。走，出去吃宵夜。
现在你们不用刻意保持身材，吃胖了还有瘦身丸可以帮助你们恢复身材。林总，我真的瘦下来了，这个药丸真的很有效果啊！1周的时间，体重从服药前的115斤降到了95斤。哇，这个减肥药效果这么明显的吗？你是不是节食了啊？没有节食，正常吃饭。我按照林董的要求，每天都用视频记录了自己的生活，等会可以播放给你们看。你这个效果太好了呀，真的比前几天明显瘦了一圈，而且人看着也精神多了，不像有些人减肥减得浑身无力的感觉。这说明林董研发的减肥药真的管用呀！林烨看着眼前的胖迪，对瘦身丸的效果十分满意，是时候进行下一步计划了。官宣胖迪成为七海瘦身丸的代言人，并且放出签约时候拍的照片、视频等。你把剪辑好的记录视频传到个人抖音账号，然后去医院体检，重点检查肠胃、心脏、肝、胆等脏器，要求医生写清楚诊断结果。同时要把片子和化验报告等都带回来，晚上直播的时候展示给观众看。什么情况？你怎么给七海集团代言啊？还代言减肥药？你疯了吗？不知道七海集团现在有多臭？你不知道现在减肥药人人喊打吗？你好不容易刚有点名气，为什么不爱惜羽毛呢？为什么其他人都解约了，你不解约呢？七海集团这不是明摆着坑你们吗？收购你们公司，然后利用你们的名气赚钱。取关了，赚钱不要紧，但是赚钱也要有底线，不能什么活都接，什么钱都赚。可惜了，我挺看好你能大火，这一步走错了，直接断了以后的路。此时迪丽和陈曦也在直播，真是离谱到家了！一个减肥药还能治疗脂肪肝、肠胃炎，有这样的神药，那你们还不发财了？这个是我半年前拍的片子和报告，这些是我今天刚拍的片子和报告。我在第一人民医院做的，足够权威了吧？不会吧，这个药真的有这么神奇？我他喵的要怀疑自己的学识了，这不科学啊！不可能，怎么可能有这样的药物啊？现在的明星、网红为了带货什么都敢说，前阵子不还曝光什么槽头肉、假茅台的吗？这些人就是欠收拾，把他们全部抓进去坐牢就老实了。可是江城第一人民医院的刘建新主任不可能自毁前程，配合他们造假吧？这样，等会你拍一点回来，回头给你报销，我们亲自试试效果。如果真有这么神奇的药，又没有副作用，那我们赶紧去跟七海集团谈谈合作，以后就给病人开这种药。好的，等会看看他们卖不卖。如果卖货，我就拍一点回来。组长，你快来，快点！怎么了？出什么事了？您看，迪丽拿出来体检报告证明，七海瘦身丸不光有减肥的效果，还有治疗轻度脂肪肝、肠胃炎、调节肠道菌群、疏通血管的功效。什么？怎么可能啊？难怪他说是促进代谢减肥。但是七海大健康的研究员，怎么可能有这么高的水准啊？小黄，等下你拍一些过来，我们要好好研究一下。如果他们的减肥药真的这么神奇，我们就只能停止现在的项目，离开减肥药这个赛道了。好的，我等会拍几盒回来研究。本次分享就到这里啦，我明天早上还要拍戏，现在就得出发去片场了。直播间里的宝子们再见了，感谢迪小姐来我们直播间分享减肥体验，希望未来我们合作愉快。林董，我表现可还行，没出什么差错吧？你表现非常好，你赶紧出发吧，别耽误电影拍摄。辛苦了，等电影庆功宴上，我一定亲自敬你一杯。林董满意就好，我不敢让您敬酒，到时候我敬您。那我就先走了，林董再见，各位再见。胖迪抱着鲜花，跟着助理急匆匆离开了。明星就是这样，一个通告完了就要赶另一个通告。常董，告诉运营放1000盒出去，意图打假我们虚假宣传的人肯定会买，我们就靠他们来获得第一波口碑。那价格呢？1288一盒。长生一脸震惊，差点脱口出这也太黑了吧！因为这款减肥药没有任何研发成本，只有原材料和加工成本，即使现在只是小批量生产，每一盒的成本也只有50块钱不到，将来大批量生产还能再降成本。林业竟然要定价1288一盒，这比麦粉还暴利啊！林董，咱们现在缺钱，要不薄利多销？只有我们才有的产品，为什么要薄利多销？等我们的减肥药在国际上也有知名度了，我还要卖老外1288硬币一盒呢。啊，我以为麦粉够暴利了，跟我们的产品相比，他们不值一提。那些白色人种30岁之后都会迅速发福，有的甚至是肥胖病。如果1-3盒七海瘦身丸就能帮他们摆脱这些困扰，他们会嫌1288硬币一盒贵吗？我的目光从来都不会局限于国内，赚老外的钱才叫本事。
立刻上架，然后让晨曦下播，他们爱拍不拍，等那些打假的人的口碑出来，瘦身丸一定会被疯抢。长生点点头，立刻让运营1288的价格上架1000盒。